嘿，你们好哦！先来领取好运哦，3个好运你都可以领取哦。那如果你选好号码，记得去留言区把号码留下来，做一个强力的连接。那接下来呢，第一个皇后牌的好运是皇后牌象征着无尽的爱跟滋润哈，它会为你最近带来一种深深的珍惜感跟被爱的感觉。好，这是他这次要给你的祝福。然后未来的感情就会像春天的花园哈，充满温柔的呵护和情感的丰腴。你的付出一定会被理解，你的感受一定会被看见哈。这段接下来的爱情不再是辛苦努力才会有的，它是一种内在自然的流动、自然的互动，像植物在阳光之中自然的悄悄的长大哈。现在的你正在被宇宙有爱的祝福中，正走向一段以爱为核心的真诚关系。那第二张力量牌代表了这段爱情会是你勇敢又温柔的证明。力量牌提醒你，你拥有可以安抚风暴的能力，也能在不需要吼叫或是压迫的情况下，让感情走向非常和平跟长久的未来。这一个将要出现在你身边的人，会被你的深深的内在温柔给吸引，也愿意陪你一起建立坚实的情感根基。这张牌显示，你们将有一个长期互相尊重、充满内在安全感的爱情长久关系。这份爱将不再是会引爆的一场战争，而是一种共同往前行的旅程。第三，正义牌哈，正义牌正在祝福你遇上一段亲民、公平、平衡、值得信任的爱情。你所渴望的不只是浪漫，而是一种能够彼此坦白、各种承担情感契约的那一个人。未来的这个人呢，会与你一起共同调整生命的步伐，不会让你一个人独自行走、独自付出。他会非常尊重你的原则，也愿意在各种的争执纷争中一起和你倾听声音，找到共识。这是一段真正成熟的爱哈，它会让你感到安心，也会让你知道你的爱、我们的爱都值得被平等对待和珍惜。好，这就是3个领取好运号。那你选择完了，记得留下号码。好，那我们选好了，我们就直接开始喽。好，那我们就从第一张牌来开始哦。今天的题目是改变你单身命运的人已经靠近哈，题目是已经靠近哈。那我们直接来从一半的结论先开始哈。其实这整组牌全部看下来哈，我们已经看到说有些人哈。来到我们的生命里，并不是因为我们刻意的寻找了，而是当我们终于停下，向过去回头张望的时候，哈，他们就会悄悄的靠近。所以在这一组塔罗当中，我们会看到太阳牌揭示了这段关系所带来的一种温暖跟坦诚，然后再搭配权杖侍者跟逆位的权杖骑士，则是预示了一种还在慢慢靠近，但是尚未稳定下来的一个能量的集合，一个集合在慢慢的成型啦。对方或许正在犹豫，还有正在他自己那一个有些许变化流动的，就是说不是停滞的生活状态里面啊，在出出进进的在游走中，在适应中。但是它的终极方向和它的整个大方向已经朝你这边走来了，就像是东西南北哈，它无论怎么走，它就是往东北方这样子朝你这边走来，是这个意思。那审判牌跟圣杯2号牌共同指向了你们2个的灵魂有一种在确认跟契合。所以这样子的连结蛮像是一种过去的回声，就好像你们以前灵魂已经遇到的时候，然后再分开的时候对彼此呐喊，然后再一些回音回声，然后或是像一些声呐这样子有回波这样。所以他们会在这一次的命运轮转中，有很高的机会会再相遇，会再相会。那世界牌跟圣杯骑士啊，在这里说明了你们之间有某种圆满的旅程正在逐渐完成。正在逐渐到某个终点、某个交汇点吧。所以无论过去是否交汇过或是分离过，现在都是一场灵魂深处要再认得、看到、认出彼此的一个相遇。
这段牌面上说，这段旅程应该已经不是一种偶然的了，在灵魂的方面，应该是已经在准备好的时刻让你们遇见哈。然后可能在之前的相遇了这么多回，到了这一次的灵魂总算有勇气跟感受到不错的幸福，希望表达出愿意在一起的这个迹象跟这个渴求吧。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看这一条从孤单的方式慢慢的走向爱的路径怎么写。来，我们从第一个提问开始，我们有10个提问。第一个提问，他现在离你近吗？无论是在身体的位置或是灵魂的距离，现在离你近吗？那我们抽到了主牌是太阳牌，分支牌是权杖侍者跟逆位的权杖骑士。其实这边已经揭示了一个很不错的现象，就是这个人其实已经很接近你了。无论是生活里，你们都在同一个圆，而且是在半径的距离，然后两个人能量连接的频率也很蛮接近的，心灵移动的时候留下的轨迹好像也有同步性。你就想说这个太阳的能量有一种固定的周期的回转了，所以它接下来的出现方式，它不是应该会是渐渐的升起来，会慢慢的从你眼前变得比较清晰。毕竟太阳牌带来的是一种视野上的照明，绝对会把它的位置照亮了。所以接下来会有一种蛮坦率的，没有遮蔽自己内心想法的一种能量，会慢慢的往你这边靠近。所以也许他对你的靠近会开始不再遮掩，反而是让你有一种慢慢有一种温柔的感觉靠近你身边。太阳牌是暗示了他可能已经在你身边用了一些自己的方法发出讯号，只是你还没有意识到了。那权杖侍者这边做一个分支，说明了他对你其实才刚开始怀有一种萌芽的热情跟好奇。那这里有可能暗示他的年纪可能比你略轻略少一点，或是个性上带有一点点比较跟你相比可能会再年轻一点，再青涩一点，并不是说他是完全的青涩了。那权杖侍者在这里同样也象征着他已经有靠近你的意图，所以他已经在慢慢的寻找方法，在等待时机。那权杖骑士的逆位则透露了他在行动上面是有一些受阻的啦。我在想他可能正在经历某种动能上的卡关，可能是工作的调动啊，或是距离上的阻碍，或是情感上有过去尚未完全放下的一个概念了。这里代表他虽然精神上对你有充满渴望跟憧憬，但在实际的靠近行为上应该还有很多的迟疑。不过整体看来，这组牌是强烈的在靠近中的一个讯息，只是靠近的方式尚未具体化。他的心灵跟你应该已经有一个明确的对焦，只是在现实上，这场靠近可能还需要一些转化跟契机。那我们回到数字上的象征来说的话，太阳在里面代表19嘛，19所蕴含的1和9正代表了自我与完成的能量组合。一个人的能量已经成熟到可以对另外一个人发出明亮的邀请，而权杖侍者是属于权杖1的延伸，象征着另外一个热情的开端。而逆位权杖侍者代表了某种12对应，12的对应算是某种整合，可是逆位而产生的某种失调啦，显示他现在需要从某种冲动跟自我怀疑之中的一个对撞，朝向你踏出一个比较踏实的一步。这个要怎么说？就是说，逆位的权杖其实在其中带来了某种自我怀疑，但他如果不是逆位的话，他本来就应该要直挺挺的往你这边走来，因为他前面还有权杖权杖侍者，这两个相交起来的话，他应该是往前，可是是冲动的，是莽撞的，没有想好的这样。所以在这里我们会看到逆位的权杖骑士，其实这是一个好的方式，终于把他拉下来，思考一下。他不能再用比较年轻小时候的方式就冲动起来，因为他内在的某种已经先行的成熟的一些性质，让他去思考，如果要慢慢的靠近，每一步都要走得踏实，每一步都要让对方有安全感再出动。所以第一题的题目啦，
他真的就在你身边，只是你们之间还隔着一个透明的纱啊、玻璃呀、什么的都可以哈。需要再多一点时间，他也需要再多一点直觉哈。然后慢慢的感受到你们的距离差不多在同一个呼吸的轨道上面的时候，这个行动就会比较自然，而你也会感受到一个前面说的很明确的温暖开始靠近哦。所以这边在说什么？你现在其实还感觉不太到，因为他的行动还不明确哈，还不完善，所以要再等一下哈。那我们从第2题来看哈，他和我的身心灵契合嘛，他和你的身心灵契合嘛。主牌抽到了审判牌，分支牌抽到了圣杯2跟逆位权杖7。目前从这里看得出来，这一个人的能量和你之间的连接绝对不是偶然，而是一种深层的召唤哈。那这种召唤来自于过去，然后再经由现在，更有一个方向性指向未来。审判牌是一种觉醒的概念的牌，非常强烈的觉醒概念，它蕴含着对于灵魂记忆的呼喊哦。灵魂记忆的呼喊，我觉得它也像是一种肌肉身体记忆哈，就像如果你第一次去日本的时候，你会觉得你的归属感很重哦，或是你有一些你从来没有吃过的食物，你吃到的时候你就一次就爱上，你就觉得你好像好几辈子之前就吃过，它就是你最喜欢的食物，它就是你以前熟悉的食物，那就是你以前每天都在吃的食物，所以你知道它的味道。这里哈，审判牌讲的就是这个灵魂记忆之间，你跟他正在互换。所以在身心灵契合这个位置来提问，你们的契合度的话，反而找到了一个你们不是第一次相遇的一个能量熟悉度，只是你们的命运时常让你们擦肩而过，也许这次又擦肩而过了。但我觉得应该还好，我觉得这次有一个能量的集合比较强，因为前面就已经有说了。那他这一个擦肩而过，不会在现实生活擦肩而过，他在擦肩而过哪里？在梦里可能擦肩而过，可能在某个场景里有一个熟悉感，他在你附近有经过，你往那边看了一下，好像看到了什么认识的人，其实是没有的。那审判牌这边说，这些都不是巧合，而是你们灵魂之间早就已经有某种的连线。哦，某种连线，像2栋大楼之间连了一个很强而有力的钢索啦。哦，但是其实这2栋高楼大厦要跨过去，其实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一个概念哦。那分支牌圣杯2是一个非常柔和而亲密的能量，它象征心2颗心之间的默契，能在对的时间、对的气氛下，自然而然的产生什么理解跟依赖。即使你们还没有进入真正的关系，你也可能会发现对方的一句话、某个反应，让你感觉到我懂他，而他也这样子自然的懂你。所以这边在说什么？你们会不会已经有一些很浅层的遇见了？哦，可能次数很远，次数很少。什么叫次数？不，上次很远啦，就是上一次的对话到接下来这次可能中间隔了1年2年这样子。可是他这边在说，在那一次的相遇的时候，其实在那瞬间，你们有我懂他，他懂我的那种自然的、互相的内心的亲密的、柔和的能量交流。哦，其实有出现，这边说的其实是有出现的，因为这张牌在证明了这份契合度的存在。哦，后来逆位的权杖7揭示了一个潜在的挑战。他说：“你们之中有一个人可能会对这种自然而然的出现、自然而然的连接，抱持着某种怀疑啦。哦，所以在后来你们在遇到或是相遇的时候，虽然会以一个陌生人的方式遇见，可是应该其中有一个人会突然的觉得，怎么可能这么好运？怎么可能这么自然？然后不愿意轻易的交出自己的心、自己的想法哈，然后也不想要让自己在情感上的耗损像之前一样，导致心灵契合虽然存在，却没有马上转换成现实的一种靠近哦，就是可能还是要拉开一点小距离了。所以权杖7号的逆位，其实在提醒你哦，也可能在提醒他，但我们在听哈。提醒说，真实的契合并不会总是立刻就会看到，有的时候需要穿越内心的防御，还有什么过去的
一些痕迹哦，过去的一些失败，过去的一些伤，才能够看得到彼此契合的端点，然后才能够看得到彼此真正的样子。有的时候并不会在第一次就立即的展现。好，数字的角度的话，审判牌是20嘛，好，它毕竟还是2+0，2，它毕竟还是2的连接。再对上前面圣杯2的话，表示说你们之间本身就有一个还不错的平衡跟回应了哈。所以再加上审判牌，的确啦，灵魂的交集交融是本来就在一起的。那0的话，本身是一种潜意识哈，表示你们的灵魂生成的那一个起点，应该不算陌生，很熟悉。那圣杯2明示这份情感的纯粹跟直接，还有2颗星的最初的那种比较单纯 pure 的一种交流。逆位权杖7的7代表了其中还是有一些挑战探索哈，然后在这段关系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内在心思的一种挑战跟战斗啦。那只能说数字这边在讲说，两个人内在虽然有不错的连结，但是还是要一起去面对内心对于这种突如其来、自然而来有一种非常好运就直通，好像没有任何阻碍的这一种连结，要产生一些基本的恐惧跟抗拒。它这个要产生就是会出现哦，很自然的从人性方面出现，然后这边再提醒说，要再更相信，这不是捡到的，这不是天上掉下来的，这是你们本来在好几个灵魂的相遇的不同时间点就已经熟悉过彼此了。所以这段来说，审判牌说这是一组具备极高身心灵契合的连接，只是要真正进入彼此的频率，还需要穿越某些过去的伤痕，还有一些心灵的堡垒。但是当你们真正相遇的时候，那一种我懂你，你懂我，注定会懂得彼此的感觉，应该会再次出现。然后那感觉出现的时候，就是这个人没有错。来第三这边做的提问是我们如何意识到彼此，或是何时、什么时候会意识到？那主牌抽到了世界牌，分支是圣杯骑士，然后逆位金币8。因为是世界牌所以你们意识到彼此的那一个瞬间，不会是一个闪电式的轰炸冲击啦，更像是一种静静的、安全的拼图，在最后一块拼起来了，就开始明白我觉得它不是一个最后一块，它是从第一块开始拼到其他块的时候，你们两个慢慢的接近，就开始明白说，原来是你，它符合了前面那个之前圣杯2其中有对话。就已经有一个我懂你，你懂我的状况，然后这边把它诠释成就是原来是你世界牌是一个很圆满的牌，也是一种完成与新生的能量的代表卡牌，在你跟他的人生里面一个阶段将走向一个尾声，也许是情感的停顿，也许是生活目标的变化，然后在这里反而是进入下一个阶段的转捩点。你们的感知会开始对到，所以当你们发现彼此的存在的时候，世界牌的下一个阶段，上一个事情的完成，这边画出了这一条线的时间点就出现了。所以它的出现很有可能在某次计划外的换工作，或是每个很忙碌的活动跟工作之后，去寻找的一个疗愈、休息、放空的旅程，或是突然在你生活平凡的日子里，突然觉得我要换家具，然后跑去采买这些，就会在这种突如其来的转换里面，很切线的转换里面的时候，你们会出现在彼此面前。这里是世界牌在说的。那圣杯骑士带来了一种情感的主动跟诚恳的接近在你们认识的时候，他可能会是先说出一句关键话的人。毕竟圣杯骑士那个水能量的力量很大，它会蹦出来，就变成是非常有感的。然后或者是他其实已经在你附近观察你很久了，可是他终于找到了那个时刻跑出来这样。所以他这里在提示你们的认识可能不单单只是灵魂的相遇，可能在生活中早就有一个些微的认识了。那圣杯骑士在这边强化了那一个
本来就有可能有轻巧认识的关系里，也许会在某个时刻，他会有勇气拿出一个动作，就直接靠近你说：其实我已经认识你了，默默观察你很久了，我觉得我想要认识你更多。那它这个也就是在世界牌所带来的某种转换的时间点，能量在转换的时间点的时候，它那份勇气会被真的被激出来，就像摩擦的时候会有一些火花啦哦。那这个时候你们会意识到彼此的存在，那可是状况不一定会很戏剧化，但是心里的感觉会很真实哈。然后你内心的某种对爱情的防线也可能会松掉，会弹掉哦。逆位金币八，这里可能在透露某种生活状况，会在你们认识或意识到彼此之前，都会有一段忙碌而感觉到生命非常乏味的时期。这个就像是刚刚世界牌说，你们转换之前有一个忙碌阶段，才会让你们想要去做这个对称嘛。比如说某个活动结束了，你要去一个平静的旅行。好，平常是你在平凡的生活里面，你需要换一个大家具，它就是一个前后大对比的一个状况了。好，所以逆位金币八在说，你们内心在某种感觉比较空的状况里面的时候，突然想要做出改变的时候，你们的心的连接好像在这一刻就连起来了，就同步起来了。只是逆位在提醒我们，要明白。很多事情不是投入的越多就会有相同的结果，有的时候需要停下来感受一下周围，感受一下周围才会看到真正重要的人。他这边其实是说啦，如果你觉得你要去放空，你要去空白，你要去停下来，你要去旅行，你要去做转换，什么都可以，只要让自己松弛下来，只要让自己的心不要阻塞了，要能够打开。然后停下来，好好的看看周遭，终于有机会好好看到周遭，终于有机会看看你现在身边发生了什么事情，你就会看到真正重要的人。不要一昧的去对于生活、生命、金钱、工作、事业投入太多，执念的相信，只要投入很多努力就会有成果，这个会让你的心封闭，会让你的心封闭，而忘了去找到这个转换的契机。那这一个感受周围的时刻，你也会错过那他就也会在那个错过里一起流走掉了。所以从世界牌的21来看的话，2这个数字是一个双向的连接又出现了然后1是一个新的门的新一个契机的打开，所以21代表着某种阶段总结了，然后超越后进入下一个阶段的一个概念。那圣杯骑士其实对应到第1210嘛，11、12嘛，什么侍者神上去也是意味着要开始主动的进入比较理想的交流，跟能够理想对话的人交流的一个状况。那金币8的8带来一种无限的符号，表示在附近开始做了一个不错的连结。那这个连结之后，应该会发展成一种比较长久深远的关系。8号在这里，所以这边也在代表说啦。你们在那一个转捩点静下来看到彼此的时候，其实你们两个应该有找到，开始的时候就会找到同步的感觉。这个提问后面我们做一个小结，就是其实你们会在彼此对于某些事情有完成跟想要找到新的起点的交界处，要做改变的时候，那个瞬间很容易感觉到彼此，然后意识到彼此的那一个时刻，会像一个，我要怎么形容？会像一条河，然后它今天发光了。可是你平常走在岸边，你从来没有觉得这个河流有多漂亮，有多吸引你啊。但是这一次你们感觉到彼此的时刻的时候，就很像夜晚看着这个河流，才发现河流底下有一些会发光的东西，石头、宝石、水母，不知道。一些单细胞生物不知道，它突然亮了，突然吸引你们彼此的目光，原来才发现彼此就在这小河的对岸。好，那我们来看第4题。我们现在是陌生人吗？还是有什么线索我们可能已经认识了？那主牌抽到了隐士、分支宝剑1，然后逆位权杖10。
小可惜哦，目前的能量看来，你们仍然是彼此人生中的陌生人啦。虽然前面好像有提到说，上一组牌好像有提到说，可能你们有一些基本的交谈哈，圣杯2也有这样子哈。但是我觉得这份陌生人比较像是你们没有确定彼此是谁哈。我虽然隐士牌有一点点像是绝对的陌生人，因为他还在某种追寻，还在一个还没有波动宁静的距离上面。但因为前面已经出现了别的牌，所以我觉得你们是还没有定位到彼此的形象、内容的一个关系里。然后这份陌生其实没有代表说彼此之间的冷漠了，而是一种寻找的距离，还在寻找的距离。毕竟隐士牌本身象征着某种内在的内省跟寻找真理了，它也在代表说这份关系还在尚未形成之前，两个人还处在自己的生命的内在旅程中，你们在往同一座山上去，但你们彼此不知道，你们现在正在这座山上面登山啊，寻找那个休憩的位置不过这里也代表他现在仍然在摸索自己人生的方向感了，而你或许也正在一个自我对话的旅程中，两个人都有一点点尚未准备好张开双手去迎接一个新的感情的一个瞬间所以我还是觉得这是一个精神上的陌生，是因为你们都还没有走出自己对于爱情啊、内在啊筑起的一个高塔，然后可是内心还是有一个岸边的灯塔在寻找彼此的位置。好，那宝剑1的话，我觉得这比较像是宇宙给出的第一个信号。有可能在接下来跟未来，你们两个的关系将会以一个很简单的第一句话或一句很打动心里的话来做一个开端。毕竟是宝剑1，它必须切开了某种僵局可能是网络上 po 文、限动的一个留言，都是一个对话或是一个两个人去某个课程或什么的时候，彼此问问题寻求解答作业的都有可能，或是一个可能某些聚会的一些小提问请问桌子在哪里请问哪里可以拿酒，请问哪里可以去拿餐食盘子，这些的一个小提问啦。因为这把剑是把你们彼此内心世界的第一个靠近完整的割出了一个叉叉，成为你们两个人的交叉点。那个陌生的你们将会透过语言跟思想的交集，瞬间初期简单的就会让你们看到彼此那逆位的权杖10我觉得 Kevin 也讲出了一个很重要的线索了，就是这段陌生的关系有可能来自于你们内心可能有一点不会直接连接到感情上面的一些压力可能背负着生活、家庭啊、事业呀、家人啊很多的情绪的重量让你们没有特别多的心情去看到你们自己内在的情感的需求。然后这个代表什么？你们往彼此走近的这个节奏比你们想象中的慢啦在一个半信半疑的旅程中，往彼此走近的速度变慢，加上可能在前面彼此擦肩而过的情况下，也没有那个敏感度，发现喜欢的人就在附近。来数字上的话，隐士的9其实算是一个阶段性的圆满跟即将诞生啦，所以其实我觉得抽到隐士9会对我来说，因为后面还有命运之轮嘛，我都会说它已经快进入一半的阶段，而且要直接进入新局了那9之后转换之后，会确实是进入一个新的旅程，加上宝剑1成为一个整个局面的开端数字的话，代表说你们两个的思想应该要在下一个局面里面就要产生某种突破，进入了就会突破，进入了就会达成第一次的沟通。那权杖10的10象征了某种完成，所以可是它的逆位表示这个完成前还有某种内在的压力必须要释放。那它就像刚前面讲的啦，你们内在有一些跟感情没有相关的其他的压力那个东西要好好的释放下来，轻松下来，才会让你本质上的魅力或是这个想要爱的那个能量比较能够在空气中、宇宙中被彼此看到，比较清晰的展现出来。那这个能量展现出来的时候，并不只是单单是让彼此看到了，可能会影响到周围的人发现你需要爱的能量，然后这些爱的能量会连接，会找出一些路，也许你们两个遇见的节奏就会加快了。所以综合起来看，你们现在生活上的路线
我觉得还算是一种陌生人，但是灵魂的层面上，早就已经在我们刚前面讲的，已经有一些洞悉的知道了，已经走在他们的节奏里，可是你们的身体并没有感受到这里。那我觉得慢慢的，你们会在对自己的要求跟自己的很多东西放下之后，就会比较像是在走到你们两个相遇的路径上面。越来越毫不犹豫，越来越知道，越来越放快脚步踏出比较快的脚步，也没有什么阻挡的石头或什么东西，好像还是在权杖十这边暗示着某些东西要拿下来了，不然你们本身的气场跟东西还是会让你们在彼此很接近的时候，还是会产生某种陌生感。你开始放下的时候，就相较于这些东西自然的瓦解，所以在你们很靠近的时候，就会产生一种很清晰的讯息，叫做这个人我好像在哪里见过要让这个感觉出来一点所以无论如何，自在自然，然后身上的压力不要这么外显，其实是蛮重要的一种能量的释放跟能量的牵引，还有跟对方能量的连接不要让这些成为你的负重，连脚步都不太容易踏出去，影响着你内在的能量，也不容易伸手出去。好，第五题我们来探讨一下你们之间的盲点以及未知的视野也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式能够看到彼此，站得更高，换个角度之类的那我们这里拿到的是女祭司牌，还有分支牌的圣杯一，还有金币四，都没有逆位看起来是还不错的状况那整理之后呢，我发现你们两个人最容易忽略的盲点，不是缺少机会，而是有很多早就存在的机会没有被你们抓住。女祭司的出现是一种极为宁静而且很神秘的牌，但是它总是在提醒我们，关键不是在于你看到了什么，而是你内在是否有意识到自己看到了什么。其实它的这个我把它诠释一下，就像是直觉啦。直觉出现的时候，耳边的耳语出现的时候，你是第一时间把它排除，还是认真的去感受跟听到它在提醒你说往那边看？你的好奇心有没有被叫醒、唤醒？看过去之后，你有聚焦吗？还是只是随机的转了头，没有认真看？它大概是这个内在的直觉所以这段关系最大的盲点是，你们彼此都忽略了身边那些看起来平凡的一些日常时刻。其实他这边就在讲，即便是全然的陌生人，你们两个靠得很近啦。所以我只能说，也许他早就在你的社交圈，我觉得出现了，前面的圣杯二出现了，但从未具体的引起注意，从未具象的被留下称呼、称谓、形容词，就是你无法形容它，但是应该是看过了。这边有说有某些你们很靠近的时间点，好像有错过某些邀约前面有几次有跑出来，那没有关系，我们会在更好的时间里面出现。那再来，圣杯一代表了情感某些流动的开端已经开始了，它代表了说情绪的某种初始状态已经出现了，指出你们彼此的心中其实已经悄悄的开启了对爱的期待，但不是说是对彼此啦在这个阶段应该已经开始对爱的期待了，所以在你们两个靠近的时候，在言语中第一次对话里面的时候，其实很快就能够感受到彼此的对于爱的渴望，而且话题什么可能很快就进入那一个状况里也就是在呼应前面的所谓这个人我懂他，他懂我这样，只是从我们刚从1到4的时候，其实前面已经说这个情况有出现过了，可是在这里还是一样没有被确定，所以下一次的时候又会再重复一次。我懂他，他懂我，然后可能再多一点点，就是这个该不会是我等待已久的灵魂吧？或是在你们对话前，你会突然感觉到今天这个夜晚是不是会遇到在等我的人，会有一些这个直觉会跑出来所以圣杯1号其实它有一个很奇妙的初始状况，就是好像有东西等待确认，有些东西等待确认，有一个按钮要准备被按下去的感觉而这份感受如果没有那么立即被看到，
或是看到的时候没有立刻被确定，就是你们对话的时候发现彼此的喜欢这样，它还是会变成你们两个内在意识上没有很相信那一份直觉，然后它就会成为那个盲点。他为什么在这边一直提示说这个是个盲点？就是有点不相信啦，有点不相信你们好像一开始遇见就有比较高的契合度。其实很前面就讲了，好，那金币石其实讲的就是一个未来的生活蓝图的一个完美现象。其实他在讲的是一个蛮深远的视野。你们可能一直以为对方，以为未来会遇到的人应该只是个想要生活稳定、有收入、成功的家庭的一个状况这样子，所以当爱情要出现的时候，认识这个新的人的时候，心里就会有这一个讯息会跑出来。自己心里也想要，可是自己心里又没有觉得那么快要进入那个状况，有点像是说刚认识就以要结婚为前提，这样子的压力会跑出来哦。那这些东西会让你在想象中突然置入了某种误解对方的某种概念，会成为一种你以为他有这种需求，然后产生了你们彼此的某种不必要的距离啦。但是这一个点更多的是，你会突然觉得自己不够好，还没有准备好，对方即便遇到了也不会选你这样。也因为你这么想也因为你正在这么想，但事实上你们仍然是需要一种共享喜悦成长的状况啦。金币石在讲这个，只是他没有办法那么快在一开始对话的时候就发现说，我们两个是要彼此共享生活、一起成长的人。然后这张牌只是在告诉你说，他可能会变成你们两个内在本来就想要往那里走，可是却因为想得太美好而让你们突然觉得自己不够好，然后也假想对方已经很好了，或是已经快达到那里，然后自己还没准备好，然后产生了某种距离，然后两个人都在这个状况不说出，而成为两个人洞悉彼此内在心意跟时间点，还有现在的人生旅程状况的一种错误的想象。那他也不会在初期很快的就讲出来，说会成为某种缓慢跟阻碍了。金币石在这边原本是一个很好的牌，就变成一种什么？对自己要求太高，或是以为对方要求你这么高的一种盲点。我觉得还好。我觉得因为你们的灵魂，我觉得在这一题你们是熟悉的，所以我觉得当你们两个很靠近的时候，这份恐惧跟质疑很快就会被改成什么？没关系，我们慢慢走着看，慢慢往后走就会看到了。一点一滴分享彼此的生活的需求，不要这么快，可以，我慢慢就会看到了哈。因为毕竟我们对于这份关系的遇见，我们不是只翻到金币石了，还好前面有很多契机的牌，已经揭示了你们两个的灵魂的熟悉度不是第一次。也许这一个问题，金币石的问题，只有在这一次出现，可是其他的熟悉度的能量更强大，很快就会吃掉这一个状况了。好，所以呢，金币石这边其实有在旁敲侧击的提醒你。不要拥护自卑感，不要借由自卑感而脱离爱情发生的可能，不要让自卑感领导你去所谓的不可能这么好运的这个概念里。好，因为牌面上没有说你们能很急，慢慢走就好了。看一下数字2号女祭司牌的第2号代表平衡跟潜意识但女祭司这里的2代表的是两个双重不同的世界的一种很棒的通道但是它会偏向从比较理智的方式、比较逻辑的方式走上直觉，所以这边还是一样直觉知道是这一个人跟相信很重要那圣杯1的1、金币10的10还是有在强调某种生命物质层面上的一个圆满跟完成啦。所以从这里3张牌代表说内在你们两个将接近之后，其实内在的沟通会开启，然后会一起走向生活愿景的方向走去。所以在这个走向现实生活愿景的方向走去的时候，当然会对自我有一些怀疑，就是我做得到吗？我不够好，我赚的钱不够多，生活不够好啊。然后会误解以为对方已经都准备好了想法，其实没有，他那个就是分享
确定一下彼此的阶段，然后其实你们两个不会互相要求彼此太多了，而且反而配合会比较想配合，主要还是因为你们的灵魂已经熟悉过很多遍了，它不是一个摩擦阶段。那这里只能说，如果硬是要寻找盲点跟未知的视野这个概念来说，其实你们的相遇条件非常多，这是里面最不缺乏的，因为你们一直在附近盘旋。但是因为彼此的感情在很接近的时候，虽然有喜欢，有直觉喜欢，可是太在乎要更多的证据跟确认对方跟自己，浪费太多时间。却忽视了，其实两个人的内心跟灵魂早就已经有确认的讯号了。但从这里看得出来，这也算是一个很浪漫的时刻。你们两个的关系从这里开始就还蛮浪漫的。好，我们继续来看第6个提问有没有外在的能量将我们拉近？外在的能量就是可能其他人啊，这些搭桥的人我们之前很常说。然后我们在这里看到了塔牌做主位，还有逆位的金币6，逆位的宝剑9。这边确实有外在能量正在靠近你们，一步一步的将你们拉近了。但这股力量的模样，可能不太像电影里面那种很浪漫的巧遇邂逅了，它更像是一种奇妙的大转变，剧烈的改变因为塔牌在这边产生了一种剧烈的改变，打破框架的意识啦。它不是在这里，不是用来破坏你的生活的方向，还是分生活的秩序了，而是让那些不再适合你的、阻碍你爱情道路的东西崩塌。所以这里是一个非常正能量的塔牌的状况在这里出现这张牌强调若不是经历一次不得不改变的状况，你和对方很可能永远没有看到彼此在对的提问里，出了对的牌就是这个状况。所以这一场改变可能是你最近对感情的态度出现了什么动摇，对过往的恋情的执着出现了什么松动然后或是在生活中经历了某些失衡啊，譬如说搬家搬家、整理、离职、友情之间的转变了、家里的冲突这些看起来小小的混乱的东西，都会成为某种什么外部因素啦。那这些外部因素就是说塔牌所带来的某些崩塌状态，可是它会让你在心里跟未来的方向清出一条清新的道路，而这个道路的尽头，可能就是把你拉进那一位即将出现的人的一个直通的轨道路径，就这样清晰的跑出来了这个是这里塔牌在这里所告诉我们的事情。然后逆位的金币6，其实表现出了某种给予还有接受失衡的状态。说明过去你们可能在某个关系中付出太多，却总是得不到回应或者你们总是在犹豫该不该接受他人的好意的这些状况下，产生了某种失衡因为它是逆位的金币6嘛金币6本身那种好的给予跟贵人的出现，在这里成为了一种逆向的思考。然而这个模式现在在瓦解所以你会被推入一种新的能量场，去感受新的方式，然后你可能会成为从一种完全的付出者的状况，吸引到真正愿意温柔对待你、照顾的人出现。再来，逆位的宝剑9带来了某种之前某些夜晚的煎熬、焦虑，还有内心的折磨。它暗示着这段时间仍然还是有一些夜晚的个人的孤独跟低潮的情绪啦。可是这边说，因为宝剑9后面10，它算是一种你即将迎来宇宙重新重整的一个最后阶段你以为这个状况最难熬，你会以为它让你远离幸福，实际上它正在引导你清空脑袋、过度思考的思绪而做的一个先前的准备。因为接下来进入了宝剑9的那个彼岸的状况，你要准备迎接真正适合你的对象的到来了。所以逆位的宝剑9，它不是正位的，它就表示说你没有在那个焦虑的当下，而是在远离它，然后它也在被分解处理中。所以从数字的角度上来说，然后塔牌的16、16组成有1的新的开始，6的关系的调和所以它预示着一种必须重组的关系蓝图已经要出现了。而金币69
号的宝剑，分别延续了这个轴线给予某种平衡，还有一些精神上的疗愈。所以因此即便这段关系外在推动的可能性会让你感受到混乱或是小小的受伤，我们还是在讨论外在的能量哦。这段能量因为塔牌的出现，会让你感觉到些许的混乱，还有一些小小的受伤，那个是回忆上的受伤了可是这正是一个整个阶段性的某种命运的改变，革命性的改变。它会产生一种你不得不的断舍离。然后在这个结构崩塌之后，幸福的道路就跑出来。你就想说它是一个墙壁啦，你现在面对的一个旧的不稳固的墙，你觉得墙壁后面就是一个黑暗，或是就是另外一道墙这样。可是在这一个旧的结构里面崩塌之后，你发现原来后面是一个打着光的通往幸福的清新的道路，没有任何阻碍的。这一个显化即将要开始，你正要与外面的世界产生连结，还有已经安排好你们靠近的契机也正在出现了。你现在要做的不是加快脚步往那里冲，而是学着信任现在的改变即将带来你与他相见的节奏，然后你要踏上更符合那个节奏往下进行就好了，可以吗？来第7题，我这边帮你们设的提问是：我跟他是来自不同的世界嘛？这里我们主牌抽到了力量牌，分支是宝剑2、宝剑6。宝剑6、宝剑2，好，从塔罗的视觉角度来说，你们确实像是来自完全不同世界的两个人哦。但是这种不同并不是那种隔绝的两个世界，而是一种互补状态，是一种灵魂的经验跟个性气质上的差异所造成的某种互补性力量牌本身代表着你们两个都可能保有某种柔中带刚的内在自我，然后就是完全不靠外在控制，而是以一种内在温柔的方式来去改变你们附近的所有的能量跟事情的发展。这里我在想它意味着你跟他可能在性格上有某种类似的柔和跟坚韧的相撞，所以你们两个彼此之间恰好形成一种刚柔并济的吸引力，然后你们接近的时候，所以前面就已经说了嘛，灵魂上相处上其实都有一个非常很好的开端宝剑2号其实呈现了某种僵持啦，可是它也代表的是某种安安静静的张力可能是在你们的价值观跟生活方式、文化背景上，其实一开始就有一些不同了有的时候刚开始初期的，甚至发现有一些点不知道怎么靠近不过内心其实一直都会有共鸣啦也可能因为不确定跟过往的经验的包袱，让你们两个往前进的速度比较慢啦或是某一些话题想要聊，结果因为这个包袱会有点迟迟未开口，所以你们两个内在性的交流会比你们想象中再慢一些。那宝剑6的状况应该是暗示着你们两个的心灵上还是有一个距离要去过渡一下，毕竟它这个不同的世界来说，确实是还蛮完全不同的。所以两个很像是两个不同的异国的人会在某一个岛屿相遇，然后发现两个带着完全不同的文化，可是却带着两个类似的心灵魂来去交流这样我不是说你们是异国恋，我只是说在灵魂的诠释上面。所以也许你和他都曾经经历过一段痛苦跟动荡的过往然后那些动荡跟过往把你们两个一起在心境上推向了差不多的岸边彼岸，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当然会有来自不同事件的这个概念，但是会慢慢的转换成我们两个正在漂流靠近同一个方向的那从数字上来说，力量牌的8因为它上面一个圆满嘛那个无限强调了某种平衡跟圆满的力量的循环啦，所以在塔罗牌里面就跟这个无限做一个很强烈的呼应，象征你们两个的灵魂的牵引在之前其实早就已经有种下一些方针了啦。那再加上宝剑2跟6的组合，代表说你们原本从某些分裂的方向又到了一个集合的方向，所以确实你们两个就是来自两个不同的方向，但这不会成为你们的阻碍，反而正因为这样子的不同，才让你们把之前的经验内化成现在所需要的智慧很快的你们就会找到彼此的频率。所以力量牌在提醒你们真正的靠近并不是背景跟文化所带来的东西要一致，而是你们内在的那个柔软刚柔并济的那个灵魂会让你们两个人慢慢的走到都想要待下来的安静的位置，然后在那个安静的位置好好的去理解彼此，
好，我们来到最后一个阶段8、9、10。好，8、9、10的状况的时候，我们就会把前面所有出现过的塔罗牌做一些推断，来去捕捉一下现实的状况了。就像第8题，我要他去牌面上这些牌面让我给我的讯息，我要他告诉我推算你们两个现在的关系跟距离，就是可能是工作上的生活还是朋友上的，我要很明确的，他也许可以摆脱前面的讯息，让这边再统合起来，因为我们要把它集合起来看。所以我大致看了这些塔罗牌他们给我的一个讯息，推算下来，目前我觉得两个人的关系正处于一种内在准备好了，然后改变你们外在的行动行为，可能个性上都有一些改变的时候，在一个转换的纽带正在转动的这个变化期。然后他应该还没有完全进入你们两个会有明确互动的一个时间点，但是你们两个人现在所对于生活上面做的任何生活的轨迹跟决定，已经让你们往对同一个方向去了。前面有好几个讯息都有出现。那这边所以参考的牌就是太阳审判啊、世界隐士牌、女祭司塔牌力量。它这边大牌里面所交融的某个，还有小牌里面所带来的那个方向感，它就像是一种你们一直不断的被自己的灵魂牵引跟改变你们现在所有的决定往两个人要相遇的那个区块里。打个比方，它很像你们从小学可能都擅长，小学就比较会数学自然，然后国中高中可能就对一些理化学数学这方面都变得比较好，英文这样，然后到最后你们要选科系的时候，你就发现说，我就是喜欢去走这一类型的生物啊、医学啊、化学这个方向。然后你以为这都是你们的直觉，可是那是因为你的灵魂就习惯往那个方向走，而对方也是从你们之前的相遇，你们就是在这些领域里面遇见，然后灵魂一直往你们那边这样走去，所以在未来的一个世界里面，在同一个大学或一个研究所研究室遇到出来，发现说，哇，未来是极端的契合。可是其实它就是在这里，你们灵魂一直在不断的在所有的决定里面，给予你们看似理性逻辑的方式选下去，其实那都是直觉选下去的。它让你们原本擅长的东西成为某种直觉，然后再用一种逻辑的方式让你们选下去。因为毕竟还有一些努力的过程来去印证你们的努力有收获。可是当初始的选择的时候，还是比较凭借的那一个灵魂的直觉选下去的哈。所以以太阳为起点，代表你们的能量在彼此靠近的时候，其实彼此就已经用一种比较积极的状态去照亮彼此，然后让彼此有一个心灵的感觉。所以才会前面我们一直在提到说，一直有一种我好像认识他，我好像认识他的直觉。然后审判牌在这边，在某种灵魂的召唤里面的时候，其实在你们很多梦境里，或是偶遇，反正就不是偶遇，就是有一些场合的时候，会有一种剪影，无法记住的样子，在你们的生活里面一直片刻的出现了。然后世界牌、女祭司牌的搭配，我觉得其实它就是这里在暗示说，你们灵魂其实一直在存在着某种等待对方，所以才刻意的去指引你们往哪个方向。因为好像灵魂已经发现某种跟某个人的连结产生一种极端的平衡，无论如何都会连到那两个人交汇的位置。好，那再到隐士牌、塔牌的话，其实这里其实它算是这整个牌里面提示说，你们两个在遇见之前会有好几段的人生的转换，居所的转换、事业的转换，还有几段爱情的失败，导致于你们其实在很靠近的位置的时候，能量伸不出手。其实你们在很靠近的位置，能量一直伸不出手。然后最近跟近期，其实正在面对破坏这个墙壁的状况，就刚前面讲的。那它这里更强的这两张牌在说，你们必须要破坏这种旧的感觉、旧的经验所带来的一种相遇之前的延迟、拖延感，才会去符合后面力量牌所出来的一种往前跟内在柔性的连接，把你们两个拉近的一个状况了。所以我只能说，两个现在的关系、灵魂的关系，我觉得灵魂已经对齐了。然后已经有铺好的安静的路要让你们走了，只是处在蓄势待发的状况，不是行走状况哦。那所以这里我觉得这组牌对于直觉的支持
很强，他很倚重直觉的支持，所以你们最近或未来有一些觉得直觉上你觉得感觉好的方向，尽量往那里走，参与活动、旅游、认识新的人、换工作各方面，记得内在直觉的舒适感比较好。不是说不要用一些理智的判断或什么，可是那是你依赖的位置是哪个？多依赖一下直觉的方向，因为你们这里的灵魂好像在你们之间已经拉到了最近的距离，灵魂好像已经在互相呐喊了，在山头互相呐喊了，就差有没有听清楚那个声音，然后决定要不要往那个方向去寻找那一个吊桥往那里走。有很多路都可以找到遇见的山头，可是那一个呐喊的声音就是你们内心的直觉，已经在最近的距离让你听到了，为何还要绕路呢？为何还要去选看起来比较安全、理智安排上那里是对的？没有啊，你已经听到那个声音，发现它就在附近了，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看第9题第9题，我是想要希望他把这整个所有塔罗牌里面跟数字有关的东西，看它整合，跟去抓那个节奏感因为其实每个塔罗牌，它在整个一年四季的星盘上，它有它自己的掉落的时间点啦。那我是希望他从他的那个强弱、逆位、正位这样子前前后后然后我这样子慢慢看看这个起起伏伏，然后他告诉我的那个讯息大概我可以整合出某种起伏所以，如果以现阶段我们现在来看的话，应该说这3个月里面从权杖侍者、宝剑一、隐士圣杯牌这边，应该这3个月是处在一种差不多你们要发现彼此存在的一个状况了。可是发现了还不会有很强烈的行动，因为女祭司牌跟隐士牌这边，我觉得他们还在做一个对抗，女祭司牌的某种灵魂直觉，在这个黑夜里指引着隐士牌往那个方向走。可是隐士牌提着灯，相信女祭司牌要他往那边走，他拿了。可是那一个手提灯还没有照亮明确的路，也许照亮了你，可是还不确定要往你那边走。所以这3个月你们应该有差不多察觉彼此存在了，但还没有明确的事件，还内心还没有很强的一个行动欲望往前去确定这个人是谁。所以在接下来可能要再到下一个季节，下一季3个月之后的下一季，也大概是2个月多吧。这段时间会因为审判圣杯的世界塔牌这些牌逆位的金币的宝剑这些产生的某些牌这里说什么？你们会有明显的自己生活上的很多改变，那这个改变就是一个很明确的讯号，就是你们接下来经历过这个东西之后，就差不多要确立彼此的位置了。这个就是我们刚说的那个墙被打破了，所以他在第2个三个月的这一段时间你们会经历到这个了。所以他其实这6个月并没有要让你们立刻就走进里去，好像只会出现一下，然后可是自己的事情还是蛮重要的。但是后来你们那一个转变，你会经历这个转变之后，所有的关系就会具体成型跟明朗化了。因为世界牌宝剑6、金币10力量牌这里已经都帮你们带入到一个成熟的阶段了。因为在这个阶段里面，你们会明确的知道自己在自己的生命上的位置，然后在相遇的时候还能够映衬出彼此在生命里的位置，2种位置都会被确定。所以那个时候你们在产生了一些对话跟表达，就会容易确定关系，还是一个扎实的确定关系。只是它竟不是一个很急促的热恋，它是一个慢慢的判断2个人的存在感跟2个人的特色、能力跟内在心智的成熟度，然后慢慢的稳健的成为一种伴侣的靠近啦。然后在这个旅程，在这个过程中，你会发现2个人有彼此的目标，还能够互相处理彼此过去的创伤，或者这3个月之后带来的一个创伤，这样。所以整个从头到尾要到比较完整的话，可能就是6到10个月这段时间会变比较完整，大概6个月之后才比较好。然后这3个月记得真正要敏感一点，那可能就有出现的一个状况。毕竟你们这一组从灵魂的觉醒到自己生活的情感上的修复当时的还有过去的会做成一个连接，才会让你们对于爱情的这个状况跟价值观会有一个比较成型的样貌才会比较成型的样貌。像
从夜晚出发的旅人，后来才会发现清晨的初时晨曦的光这概念，要慢慢的走。好，我们直接看第10结论哈。结论其实它有一个，我看完之后它有一个比较主旨了，比较大的标题就是，可能就你们2个灵魂靠近的时候，很靠近的时候，其实那个爱情已经就进入了要书写爱情故事的一个篇章了啦。只是这整组牌好像为了要点燃这一条爱情的路，好像还有一些辗转。明明已经出现了，可中间却让你们阻挡了两三个月这样。太阳牌很早就出现了，可是确实就有很多逆位牌或是什么塔牌的那些被包装的好事被坏事包装的一些能量，在这里做一个小小的翻转了，所以要先把这个东西熬过。那这个东西熬过，确实是因为要让你们内在的心智跟灵魂的状态是完成体。其实它原本灵魂的连接，可能在以前的状况里面就已经有连接到了，可是这一次必须要以完成体的状况，让彼此能够接触看到，不然那一个确定感不够。那世界牌隐士女祭司牌在这边代表了这一个变成完全体的一个很重要的探险跟领悟的一个变化顺序，然后再加上塔牌啊、力量牌所带来的那个变化顺序所要经历的挑战，然后这里相辅相成之后，会产生一些剧烈的改变，还有一些重新的建构你们内在最强的力量，然后这份力量会让你们很确定彼此就在眼前。那只能说啦，这一个人应该走在一起之后，他是一个能够让你一起面对未来人生的一个伙伴了。因为你们2个在相遇的时候，灵魂其实已经重新打磨过了，然后内在更明确的心意会比以前看得更清楚，然后之前那些努力啊、那些熬过的那些孤单，会在这一刻被接住，确实是会被接住。所以你所等待的其实不是一个爱情的到来，而是2个灵魂互相遇见彼此或是重逢的那一个瞬间啦。那这个会改变你单身状况的这个人，其实已经真的在慢慢的靠近了。未来他也会变成一个跟你并肩进行的人，会跟你一起。我觉得奋斗感还蛮重的啦，所以从这个之后，你可能就不会再像以前那么孤单了。因为他可能除了创造一份恋人关系之外，他在你未来的人生里面，他还是一个更大的关系，可能会变成是soul mate或者变家人都 OK。他就是等了很久的灵魂终于来了。好，那就这样哈。那这是1号牌的朋友哈，希望这些讯息你可以重复听，它会给你一些蛮不错的方向感。记得这一组其实需要一点点耐心，但是不会非常长。把自己现在过得更好，去学习更多的东西，让你的灵魂更有新的往上升提升的一个状况。还有它有一种，你终究在接下来半年应该会遇到一些事情，但是你一定会过关，因为它内在的心灵的打磨是非常重要的时刻，可能是你之前都没有遇过的。我觉得这边看起来不难。它只是事情，可能是你没有训练过的一个课题而已。好，彼此都有了，那就这样哈。那谢谢你来听哦，很长，谢谢你听到最后哈。那真心祝福你。好，那我们就从第2号牌组开始哈。来，我们先从一半的总结来说哈。这边说整个牌组说哈，你现在会一直以为爱情是一个很遥远的等待，但这次的牌阵里面的所有东西都告诉我们说，那一个会改变你单身命运的人，其实已经在靠近。因为星星牌作为全部的开场，好像这里内心对爱情的渴望早就已经有发出一些魅力的光芒，往外面去吸引他人进来了啦。即便你曾经失望，或是现在还在怀疑跟反复问自己是不是该放弃，期待新的爱情进来，但是你内在或是你旁边有一些类似希望之光的能量，其实一直持续在温柔的照耀你，让你被真的可以看到你的人看见。接着女祭司牌跟月亮牌等一下出现的时候，会有一些灵性契合啊，跟相遇靠近的意识，会有一些能量的流动啊。这个就是说，在你们非常靠近的时候，你们应该会意识到彼此就在附近，然后会产生一些跟其他人的连接，然后会有一些比较好的确认之后，你们才会慢慢的再靠你们彼此去认定是不是这一个等待已久的人啦。那这段感情不会一开始就非常猛烈它一定是会从心灵上，因为女祭司牌跟月亮牌嘛，它一定会从心灵上，从一种很细腻的共鸣之后，再慢慢的扩张。那你可能还没有发觉生命中已经出现了一个与你灵魂温度匹配的人啦。
你们有可能现在还在自己各自的步调里哈，只是在慢慢的接近而已。然后战车啊、皇帝牌的出现，强烈的指向一个接下来会有一种稳定的。有方向的去追求某种爱的一个行进能量和轨迹，已经在可能的未来进行式中，已经有一个轨道轨迹有慢慢的在出现了，所以他可能在讲这两张牌在讲说，后面可能会在你们相遇之后会有一种追求感不知道是你追求他，他追求你，这种互动、互相流动的一个方式那这一个流动比较不太像是两个人要去努力去追寻什么，它比较像是宇宙的能量，好像在这个时间已经安排了某种你们人生的转场某种转变。所以现在的你可以开始比较准备好了啦，准备好各种自己本质上的各种东西，把它再提升，还有时间就把它提升到最好然后试着去学会辨认那一些偶然发生的一些线索，你慢慢的就会发现这段爱这段新的恋情不会，你会有一种陪伴感，你会有一种跟你类似的能量一直在附近靠近你，你不会觉得很孤独然后慢慢的接近之后，那一个靠近那个牵起你的手的感觉就会越来越明确，然后走到很稳定的爱的这个节奏，应该会在两个更加的相似之后，会比较稳稳的走到那一个节奏里，比较像爱情的节奏里面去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第一个题目你们两个近吗无论是身体还是灵魂近吗？那这边就是刚说的开场信心牌可是后面连接两个牌逆位权杖侍者、逆位圣杯2。我们先讲信心牌，信心牌本来就有一种愿景灵性上的引导，在夜晚引导你们往一些比较类似希望的方向前进。这个代表你跟他的灵魂其实早就已经看见了，其实是看见了，哪怕你们现在的现实层次里面，你们还没有正式靠近那这种灵魂跟能量的看见已经出现了。所以星星牌代表这个距离中会有一种心灵的引力，互相吸引彼此靠近，说明即使两个人目前应该确实就还在自己的生活节奏里，但是你们早就已经用相似的能量频率对话，这叫什么？这个就是你们现在得到的某种集体意识、生活方式、关心的事情、关心的事物关心的流行事物、关心的音乐很类似，所以你们的能量频率正在对话。所以在你们两个非常靠近，或是真的认识的那一个当下，你会发现你们有非常多共同话题了。那它的靠近比较像是远处一种指引你的夜晚的一个很亮的星星那个星星你会把它当成一种光啦那他这边在暗示星星牌，在暗示说，其实还差一点自我的观察因为他这个星星牌的概念是，他在天上的星星，你需要抬头看才会被你看到。如果你一直不抬头，你看不到那一个指引你的星星。它这个概念，所以还是要依靠你一些些的寻找，一些些的敏锐的去观察附近的人事物。记得前面有在说的某一种巧合会出现。那逆位的权杖牌代表某个还没有启动的东西啦，还没有启动的行动啦。那这边可能在意味着他目前也在观察，不敢随便对于喜欢的事情贸然开口，就是他可能也在寻找爱情然后逆位的圣杯2进一步的在暗示，这段情感靠近的时候，并非那种一见钟情或是马上就有强烈互动的那种感觉，而是以一种不熟悉但灵魂内在有一种额外的熟悉感，这两个双线的路径在往前走的时候，然后慢慢的吸引对方，其实他就是产生某种好奇心看到这个人，遇到这个人就觉得好好奇，对他好像有很多的疑问，然后很想再靠近，这种好奇心的牵引就是你们内在灵魂频率的某种熟悉感的交流。这边其实有在暗示蛮多的擦肩而过、短暂交流这些的讯息所以应该选择2号牌的朋友，有一些人这个人应该已经轻巧的在你附近出现了，可是他是成为一个现在还没有办法被确定是什么样子的一个能量状况然后还差一些很深入的去理解彼此内在跟心意的一些对话。那从元素的角度来说风啊、星星啊、思想沟通然后逆位里面又有水火能量所以代表现在的状况是两个人对于接下来要遇到的爱情都还没有打开心房的，都没有到那个阶段所以你们的靠近，即便已经在附近了，但是对爱情还没有打开心扉没有准备接收什么很明显的爱情的讯息，你会觉得很奇怪。我今天来看就是要了，可是没有。有的时候我就跟你说，爱情在很靠近的时候，你才会意识到自己其实还没有打开
哦。但是还好这一组它会在某些比较共同的话题、共同的兴趣、共同的思想的对话里面引导，然后慢慢的发生出爱情的能量了。那从数字看的话，星星17，然后1+7=8，土能量是一个稳定的数字哈。代表这份关系从一开始到后来都是会一种稳稳的往前走，慢慢的展开啦。只是节奏偏慢，会让人觉得非常遥远哈。但是内在的连结应该已经种下的蛮深的了。所以8在塔罗里面又以力量牌呼应的话，表示这段关系其实蛮需要一些往前进的勇气，跟等待爱情出现的一个耐心啦。慢慢的灵魂才会走到跟你们的现实生活合而为一。这个在怎么讲？就是说你们的灵魂交谈对话，其实已经很快就会有熟悉的状况，在初期就会很有熟悉的状况，但是要生活中要达到同步或什么，它其实还是要慢慢的进行哦。那这组就有一点点类似灵肉分离的状况了，不同步哦。来，权杖4者、圣杯2都是二系统属性的一种补强了哈。4者那些这样，4者吧，是还好，我觉得2的话，一个圣杯2啦，4者比较像，所以算了，4者11，1+2嘛，圣杯2，所以进一步说，两个人的关系在能量上其实都还在某种建构中啦哈。现在是准备期，现在就是准备期，准备什么？你们准备要进入两个人的世界范围里了，所以差不多会有一些认识、交流，朋友之间的认识。好，第二哈。第二，我们来问一下比较内在的，就你们身心灵契合嘛？那抽到了女祭司哈，非常契合这张牌，然后分支权杖5，逆位宝剑10哈。从女祭司牌这边切入的话，我们本身看到它本来就是一个非常安静、非常深沉的牌，象征了你们内在的潜意识与灵魂连接的桥梁，靠直觉已经存在了。你们的对话应该不会太多，但是很容易知道彼此的想法跟方向，在你们一开始第一次对话的时候就会有这一个契合的感觉哈。你们的灵魂契合度非常深。那这个灵魂的契合度无法用一些理性跟逻辑来去推论说，我们有多契合，没有，它就是一个一夜一日，一夜一日相聚，一眼一眼来回，一眼一眼，然后一言一语，然后这样子的对话里面，发现你们的灵魂契合度高，它会呈现一个状况，很多时候你们的对话并不需要把造句造完，就已经听得懂对方之后要走的方向了，所以你们对话其实节奏会很快。但是都是一阵一阵的因为它还是处在一个女祭司牌的比较安静的一个状况了。虽然说对话很快，可是大部分时间是空的，因为很容易就是1-2句就达到一个共识，就不用再继续往下对话了那你们的灵性基本上的连结很强啦，只是它被包覆在某种我刚刚说的沉默跟某种好像有距离之中，可是其实你们连结很深那权杖5说明现实中的你们，在初期应该还是会有一些，因为你们来自不同的价值观、生活方式还是什么的背景有些不同啦，初期会有一些沟通啦。可是因为灵魂的内在的灵魂连接很强所以这些都不太，相较之下都不是有很大的问题。然后权杖我这边它不一定是代表某种争吵啦，有的时候只是两个人的想法比较不同啦，然后只要找到两个人的生活节奏，还有一些浪漫节奏，进入爱情的节奏，这些就像前面还有一些土能量的那个力量牌的能量它会让你们两个在身心灵的部分会在一个不同步的状态，慢慢的达到比较有契合的阶段了。什么叫不同步的状态？就是说身心灵的部分可能结合的比较快，那心的部分可能就是默契的部分会慢慢的找到，那身体就是你们的生活的时间跟工作各方面这些还要在最后面才会组织起来了。所以初期的时候应该会有比较多的对话，然后慢慢的才会有比较多的见面这样。那逆位宝剑4会在这里偷提醒一下这段关系虽然是以女祭司牌出现，但是安静的太久也不是一个很好的两个人的表达方法，因为这样子可能会有一点点被误会成是对于情感的内在的想法有一种逃避或是压抑的表达，其实还是要更多的去把内在的东西讲出来。宝剑4这边在讲这个，因为它是逆位嘛，那这份宝剑4的安静跟疗愈，它就会变成是一个反方向的力量，它就在告诉你说不可以这样子，因为你们的相聚本身就具有很深的深度，但是仍然不要一直从头到尾都猜来猜去，相信直觉，还是要有更多的对话，让声音在耳边环绕，因为你们两个没有见面的时间，你会有很多彼此对话的声音在耳边环绕嘛，这个也是一种沟通所以还是要把想说的话说出来，让一些说话的行动来解锁心灵里面有些猜不透跟猜不准的一些障碍
所以女祭司牌2号牌，它2号代表一些平衡，还有潜在的灵魂的对等关系。好，数字上在爱情上面又跟圣杯2呼应，所以这段关系其实有慢慢的要走向什么灵魂伴侣的潜质。好，那权杖5，权杖5，宝剑四这里，我觉得他在暗示某种你们的行动偏慢啦。哦，相处的时候还是要加快一下节奏，节奏要再轻巧一点哈。就是你听的音乐的节奏可能要再更活泼一点哦，这就是你们两个情绪的对话，因为你们会常常处在一种好像大部分时间都在一个静音的状态里，这个可能要改变一下，才可以让你们的关系突飞猛进。所以这些数字可能在说明两个人刚开始相处的时候，可能初步面对的问题就是一个小小的差异。可是要立刻的找到两个人共同的步伐，才能够让你们两个的灵魂的契合度再达到一个更深层的连接，而那个深层的连接会让你们带回去生活的现实。这个意思就是说，他要引导出第3层，你们生活要更契合，而不能只是都是心灵的对话。这样子有可能最后变成是知心好友或是灵魂。我不知道会不会到灵魂伴侣了，就是有点可惜的。如果在生活的相处上没有强化起来，他就可能就走到另外一个比较高一点、比较飘一点的位置。好，那我们来看第3题。第3题就是我们如何意识到彼此。其实重点应该是在何时意识到。其实2、3题还蛮接近的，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从牌面剖析一些我没有看到的角度。所以这边。月亮牌出现，你看这组月亮、星星、女祭司，都是一些非常深层内在意识的东西好几张牌都抽到这里所以表示你们的意识上的连结是非常近的、强的，所以你们很容易在内在觉得你们两个彼此很近，可是因为很多的行动上面都没有表达的很明确，所以又会觉得好像很多事情都不明确那所以在情绪上面会有出现一种很奇妙的模糊，又好像有一点混沌初期会有这样。那月亮牌在这边代表你们的潜意识跟内在和女祭司不同，是这里有一种渴望的感觉，它不是达到一种平衡的感觉，它对一种潜意识直觉还有一种更多的渴望。所以当你们很容易对话的时候，初期的时候有意识到彼此的感觉，但是还想要知道更多，它在月亮牌这里就会发挥一些效果。但是啦，我觉得月亮牌它还是在暗示你们还在拿出一些理智的方式去讨论。记得我们刚前面说的，不说有的时候你就刻意当作不知道。你不说出来，对方就不知道。你要把这个概念放进去，猜来猜去，默契很好，但是还是要说怎么说？因为星星牌它揭示了这段关系，因为知觉成为起点，而并非来自理智，所以在情感上它是一种召唤，它有点类似在梦里面的轮廓，醒来的时候它就会变得莫名的没有形象然后只是觉得内心跟他有某种共鸣，可是很难达到一种具体的样子，在这就是个梦境的感觉，所以要赶快脱离这个状况那分支牌权杖我在出现的时候，再次出现也没有再次出现了，就是他的意思是说权杖的内容说明意识。意识在萌芽的时候，初期会有一些冲突跟一些讨论啦，所以你跟他可能在初期会有一些价值观跟可能要去旅游各方面的想法意见会比较差一点点，但是你们很快就会需要去寻找那个节奏，初期比较不会因为这种关系而一拍两散，而只是会觉得好像你们的做法不同生活方式不同然后慢慢的会契合起来，大概前面3个月到半年会有这个状况，因为你们的灵魂的轨道是重叠的，就只是一些做法手法上面的一些改变。所以到了权杖7逆位的时候，他在提示你们最后会两个人变得很靠近的时刻，应该就是在之前这些摩擦跟价值观的讨论之后，两个人会到达某一种饱和程度，都同时进入了一种我不想再战斗了，我们就好好的选择哪个方案最好就好了，不用去争辩你觉得哪个比较好，我觉得比较好，把喜欢的或想法不同的东西都摊开了，我们来觉得哪一个比较好，就成为我们之间的逻辑。你们最后会用这个方式到达新的阶段，然后这个时候两个人的一些内在的感受的吸引力和知觉的感觉，它就变得比较柔软，好像有一种自然而然的就豁达起来，好像自己就想通了什么事情。就其实啦，我觉得它是创造了你们两个人自己的模式啦。那这个模式一创造出来的时候，它会有一种安心的感觉那
它不一定是你们两个确定关系之后，它有可能在确定关系之前就有达到这个时刻，所以你们在确定关系或是其实也有在好像交往的阶段就有这个时刻了哦。好，所以这一题在什么时候意识到彼此？我觉得他在讲的是这个时候，两个人突然放下了武装，放下了自己的坚持的时候，只为了我们的讨论在更多的更顺利，或是想要找到两个人的相处方式、两个人相处语言的时候，到那个共识出现的时候，就是你们两个逐渐意识到彼此的需要跟爱情接近那个爱情的需要的能量就开始跑出来了啊。所以月亮牌18哈189，它其实就是一个周期，所以你们相处就是一段一段的改变、进化、进步、接受、学习，一周期，慢慢的这样一个轮转，让你们的关系越来越好。然后每一次你们进入了一个新的周期的时候，你们都会发现一些重要的时刻啦，为对方有些改变，或是对彼此有所成长影响之后，他就会再进入一个周期，然后慢慢的就这样子一直滚动，进入到了爱情的一个阶段。因为他这前面可能会经历某种谁的低潮、谁的低谷、谁拉了谁、谁对了谁。互助了谁？因为你们的心灵魂的连结性很强啦，所以你们会舍不得或放不下对方在低潮的时候，所以我觉得你们的状况节奏非常慢，可是灵魂的连结度从这前面到现在都是非常强力的。那权杖57象征某种关系上面的一些自我的坚持，跟还有一些新想法的一个挑战啊，这前面也说。但是你们在找到节奏之前，其实会处在一种不想放弃、不想轻易放弃沟通的一个状态，所以很快就会达到你们找到新的领域，两个人共同的领域。然后对于这份关系，即便只是朋友，也会有一种转念的阶段，那个时候很快就会跑出来了。然后你们两个会从两个人各自孤军奋战的来面对这个人生，或是面对眼前这个人、面对其他朋友的方式，然后慢慢的接受这个人跟你是为伍的，是成为一个队伍的。来第4题后，我们回到一些现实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跟你是什么关系啦？是陌生人还是已经认识的朋友？我们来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这样。那这边抽到战车牌分支金币5、权杖3都没有逆位，还不错。所以，但是这里确实是要说，你们现在还处在一种陌生人的阶段，因为战车牌它还在一个起点，还在往一个方向走了，还有一些旅程但是这个陌生的感觉，我觉得它没有很遥不可及啦，因为战车牌代表某种前进跟再整合之中。象征你们彼此应该就像我们前面讲的，在整装准备的一个旅程之前，准备要朝向一个人生的新阶段往前迈进然后慢慢的会在这个旅途上，我觉得你们应该就已经相遇了，因为这边在讲说，在这一个想要往新人生往前进的这个旅程上，感觉孤单感就慢慢的掉落下来，我觉得就中间你们可能就会遇到了，但是两个人都必须要在差不多的时间里面，对于未来有某一种新的决定、新的出发。比如说求学啊、找工作啊，什么各方面会有一个新的阶段的往前，对自己的人生的目标各方面有新的追求。两个人大概会在差不多的同步的时间，这个能量会对齐往那里走。我不能说你们走的方向是相同的，但是至少已经启动了，因为你们的关系灵魂连接就不说了，因为很安全，但是身体一直还没有走到彼此眼前啦所以可是战车牌这边说，即将会往前往靠近的路上走，所以初期你们可能会变成是有共同目标的朋友，然后会变成是学习的互相的好伙伴，慢慢的才会进入到爱情那金币5这边给了一些生活的线索啦，表示可能现在你或他都处在一种生活比较匮乏的感觉啦然后这匮乏的人可能带来很多的其他的压力，比如说经济压力啊、工作上的变动啊，旧的情感的挫折还没有清洗干净然后以现实来说，两个人都处在一个比较不稳定的状态，所以对于寻找爱情的这个专注度就会变弱，因为现在两个人可能你或他都处在一种自我重建建构的一个状态，所以要立即去往外去寻找爱情的这个人可能就掉下来了因此这边说你们两个都非常有机会会在人生的比较接近低谷状态遇见，因为这边有在说你们两个会在很需要彼此温柔的时候显化出你们两个对爱情渴望的那个真实感，原本没有那么渴望，可是因为在这个状态里面才发现你们有多想要那么真实的爱情出现这样
那权杖三透露了你们灵魂其实有在观望，前面其实有说了但是观望的还蛮远的，很符合陌生人的一个概念。概念上说，虽然还没有见面，但是已经在逐渐靠近你了。他这边说，你们真的现在在差不多的社群里，关心的事情差不多，有共同的兴趣然后，如果在更好的状况来说，其实已经有无数次的擦肩而过了只是灵魂还是用一种比较遥望的观看一个远方的想要遇见的形象的一个概念，所以其实还没有真的遇到。那战争牌7，这边代表某种挑战跟奋力整合了但是自己本质上的个体坚持能力也很强，意味着两个人目前绝对是陌生人啦，因为他还没有一个很强的连接但是内在心中渴望爱的能量已经慢慢的有意识了，渴望的程度浓度也慢慢的向上了，所以这一份渴望对于你们两个的灵魂本身就有连接的方式状态的话，已经在驱使这两个灵魂的靠近那金币5本来就是一个很失衡、很匮乏的状态啦。那它的数字跟各方面是在提醒我们有时候真正的缘分不是在你最丰盛的时候才出现，而是在你愿意被理解或者想要被理解的低谷，或是想要被扶持的那个时刻会出现，懂吗？有时候金币5它并不是一个全然坏的能量，它有时候对爱情来说，它就是你的低谷，刚好是你爱情的高峰的起点来，权杖3的话，对于一些未来的展望跟规划、内在资讯这些的话，可能你们会透过朋友或是新的工作、新的社群来认识彼此。这边其实有一点点小小的一个讯号在这里因为它这边有一个第三人称的东西进来了。如果它是金币6或是圣杯6都有这个讯号那权杖3的讯号偏小，但是还是有所以可能。都跟朋友出去了，虽然它不是一定的，因为我觉得你们两个的灵魂连接不太需要这个第三个桥，就已经会很靠近了。但是这个可能可以加速。好，来我们来看第5我们之间的盲点跟未知的视野会有什么这里我很意外，他抽到了皇帝牌，然后圣杯3，因为圣杯侍者其实今天的牌所有只要讲到这一题，盲点都是非常难解释的。因为我们的牌面有说它是一个非常极端正能量的牌，而且我的解牌方式都是要有点偏向极端正能量，所以我刻意设到了这个盲点跟未知的视野的时候，其实很多牌都非常难解释因为它以我的能量讯息方向不太有冲突啦。所以我这边帮你们看到说，你们的盲点其实是某种对于安全感的误解。毕竟皇帝牌这边暗示的说，人跟人或是他自己对于你或自己各方面都要求非常高度的秩序，还有保护他人的感觉，甚最多就是要掌控局面的一个感觉。所以它象征你们所追寻的那一种稳定跟责任感其实都有一种约束感，跟很强调自己想要怎样的稳定感，还有很强调希望得到怎么样子的责任感。对方怎么表现他的责任感，这样其实这个也都算是一种安全感的误解啦。因为这样子会让你们在爱情靠近的时候，会非常比较有点偏向于说，爱情一定要有计划，爱情一定要有答案这样子会让你们很容易错过心理灵魂流动的那一个美妙瞬间。但是因为前面的一些女祭司牌、星星牌、月亮牌都告诉我们，你们的内在灵魂连接很强烈，所以反倒是这里的皇帝牌，我就觉得它的影响作用不多，反而会有一种甜蜜的感觉。虽然想控制或什么，想要一定要找到什么安全的方法，然后表达安全感，这里虽然是用一种担心的方式来说，成为你们的误解，但我觉得它会成为你们的一种小小的可爱跟甜蜜的状态啦。就是它表达了不是一种控制，它表达的是对爱情的想要掌握，想要占有的浪漫的感觉。那圣杯3这里其实，我觉得它暗示着是你们的认识应该会借由其他人的状况会出现啊。它在暗示你们两个在非常靠近的情况里，但是一直没有跨过中间的那一个河，所以它会有圣杯3的代表是说有桥。我觉得应该是有桥会出来，就是有外力来做帮忙了哈。虽然我们等一下后面也会讲一些外力的帮忙，可这边已经出现了。那因为的圣杯侍者在这里讲的是你们的情感表达是一个受阻的状况啦。可能是因为之前的旧的伤口或产生的一些自我怀疑，在这一次爱情很靠近的时候，这份压抑又跑出来了哈。所以你们会表现的在可能一开始遇到的时候，
对于感情或是对于眼前的这个新的人，虽然心里有心动，可是表达上却是表达成无动于衷的样子，所以对方可能会误会哦。那这边在暗示提示说，情绪上跟感情的表达上要再更坦率一点啦，免得在你们最好的相遇的时刻的时候，两个人其实这一件事不是只是提醒你，有可能也在提醒他哦，他会让彼此误会说他是不是对我没有兴趣，那我还是不要出手好了。我有这个盲点就是在这种小的时候跑出来了哈，所以这组牌现在就已经看到说你们的关系上跟灵魂的连接上，其实早就已经有绑起来了，只是不知道为何却一直都没有看见彼此哈，那个能量上不知道哪里起雾，一直没办法看见彼此。所以这一题的盲点不是来自于你们两个人的身体肉身的距离啦，而是来自两个人对爱情的节奏跟期待的节奏的步伐现在是不一致的。就是说，你们在初期聊天聊爱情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碰撞，会因为你们之前的经历来去影响你现在的回答。可是这边要提示的是，因为前面有女祭司牌，要直觉的靠以当下的感觉来去祈求跟诉说自己对爱情的样子，而不是因为之前的一些爱情的不好的事情而改变了你原本的这个想法。因为你以前的爱情一次两次都是这么追求的，可是只是结果不好，所以你现在就把它改变嘛，在这边说不要，要再更明确的找到，也许就愿意在这一次就真的有理解的人会出现。好，所以皇帝牌的4号代表这整个结构其实是稳定的啦，虽然有些挑战有些占有，可是这整个结构是稳定的。圣杯3的3，我觉得比较像是你们一开始对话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蛮不错的创意聊天，会有一些很不错的意外惊喜的印象。但是我觉得他还是在讲，可能会有其他的能量接近，把你们两个拉近了。那逆位圣杯的话，只是原本是一个情感的开端，然后它变成比较像是一种好玩的小时候的好奇的一个状况，所以它就并不会让你们一开始遇到的时候就直接切入到爱情的话题，或是一下子就明确的觉得对彼此的好感就是爱情，不会这样，因为它还是。因为逆位的关系，这份明明的直觉、喜欢的直觉会被你们转换成一种迟疑，跟我再等一下，我再多看一下，然后让内心本来很容易说出来的，就是跟你朋友之间很容易说出来的那一种心里内心的真正的话，在遇到这个人的时候反而都不太说得出来，会让自己再等一下哦。来到第6哈，今天这组的，因为它整个牌面的讯息很顺，所以我就可能跟1号牌比起来，和讲的节奏非常快哈，因为它的。那个我觉得很多不错的字眼都讲得非常清晰，然后牌也抽得很顺，所以我们来到第6就复印第5题说的，有没有外力？因为那时候有圣杯3嘛，所以有没有外力能量拉近你们？这边抽到正义牌逆位9，圣杯9金币1，答案是有，而且这股外在的能量和你们过往的失衡经验有直接的关系，就是旧朋友因为他。这张正义牌在说，这个外力能量正在你们之间在达成一种平衡状态对于所谓的对等因果法则或是公平这个概念，它现在正在调整也意味着过去曾经受到委屈的人，未来将得到修复跟转换的机会。如果你曾经在单方面付出太多的话，或是不理解进入那种旧的关系，在那个状况的时候，现在宇宙会因为平衡的关系，给予你一些。类似债务的感觉啦，要还给你啦，让你在新的这个恋情里面的时候，把之前的坏的东西都换成一个好的东西换回来就变成打个比方，之前你付出太多给对方成为的压力，可是在这个人身上，你仍然会付出很多，可是却被不会定义到付出很多，对方会觉得他怎么讲？觉得自己运气不错，或是觉得自己太幸运了，可以拿到他期待以外的更多的好。有时候两个不同的人所对于同一件的方法是感觉是不同的啦，所以也没有所谓的做法你原本的做法会不会不好，主要是人对不对人对不对？所以这边说，在这一个能量的协调之前之后，这样看起来，接下来会有一种非常理解你的付出跟方式的人出现所以我们看到这边圣杯9逆位，其实它是一种该怎么说？我觉得它这一题在这里非常难解释它这边有一点在说，你以前渴望的，你内心上有一个盲点，就是你以前渴望的东西，然后你付出了，你以为那些回报都是快乐，其实它没有让你真正的快乐啦。它这边其实在暗示你说，某个自认的安定的状态，其实有很多的
缺口啦，因为它时常会让你在跟他相处或以前的情况，或跟朋友相处的时候，你仍然还会感觉到那一个孤独感，因为你内在所渴望的爱的那个方向，其实一直没有找到一个好的出口啦。所以这边有一点点在暗示说，不要用太多的忙碌跟独处，或是表面上的满足，来去隐藏你内在其实很需要某些填补内在很需要这些填补。这边在这边做了一个提示跟题目不同，可是我觉得因为圣杯九这边出现的时候，我觉得非常像是一种弦外之音来跟你说，所以我这边再提示你讲一下不要去用一些假象的快乐跟假象的正能量来隐藏内心的孤单感。孤单感就是你还是要说出来，跟朋友说出来去面对它。遇到一些难过的事情，你自己看一些影片或什么，要哭就哭，不要忍下来。然后你的朋友，有人会接住你这个孤单感，接住的瞬间，你眼泪就会滴下来。这个是你对以前的不管是爱情、生活、工作、家人、情绪失败的一个挫折感、孤单感，你要有人把它接住，要让那一个难过出现那个时候你在理智上、理解上可能会觉得没有解决什么，但其实你的心跟灵、身体其实都有，会因为他人的接住的时候会松弛掉。所以要去试，它不是理智的东西它是要去试，要说出来，要感受，要哭。你以为哭了好像只是哭了，没有什么意义？有，它会对你的内在的灵魂各方面都有意义所以，如果当你以前的事情一直都没有过，你还是觉得有很多伤痛，然后你没办法把你推上新的爱情的时候，那就去看那些其他人的分手的感言，看网络上的影片，他们哭的死去活来的各种，你就看跟着哭，让他跑掉，让他变成一个出口，不要像现在你所表达出来的这一个忙碌，好像冷漠，我可以独处，然后表面的开心来去掩盖你内心对于真正的爱的渴望知道这里其实圣杯九逆向偷偷在这一个模式里，我发现了有这一个需求，就告诉你那金币一这边象征了一个新的扎实的有生活感的开始啦，所以应该是在说，也许你最近要接受一个新的工作，或是要去一个新的环境搬家或什么，都会让你跟他的能量有比较靠近。这一个所谓的外在能量是这一个的环境上的改变它也会让你的内在的情感的空间自空放出来那它这个比较像是物理啦，空间上的移动它这个外在能量的意思就是你要进入一个新的空的环境里才会让好的能量再进来。现在好像被困在某种，但是这边也不是说你一定要换工作或搬家，你也可以整理房间，你也可以把你的生活的时间多给予跟朋友的相处时间，因为他们会带领你进入不同的空间，这样子你内在的视野它就会大。记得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在第6题提到说有没有外在的能量拉近你们的时候，却在后面的2张分支牌在提醒你内在的修复状况。那如果他在讲的是内在的修复状况的话，他这个外在能量比较像是说你要去接近那一个外在能量，来让你跟这个人的距离拉近。那拉近的关键就是你要让自己变得轻盈，而不是原本的那一种情绪上的笨重。所以在这里我必须要说，他的情绪跟内在的旧的，或是你现在生活不一定是情感它有可能是工作各方面的情绪有点压着你，好像被躲在心里，只是你忽视，可是却没有清理的这些东西那他可能会在新的感情出来之前，会被再重新的被调动出来，要你面对的时候，这边给你一个小小的解决方法了。情绪这个东西有大有小，你要进入更大的情绪世界里，你的情绪就会被缩小。有什么？大自然。你在大自然面前，你的情绪就是小小的还有多跟朋友见面，很多大家的朋友的各种情绪复杂化了之后，变成一个大的丰沛的丰盛的情绪，你的情绪各方面就会变小，然后他们会用各种角度理解你的情绪，就会慢慢的被肢解剥离掉你不一定要在一个很安静的场合，但是你要在一个很舒适的场合。记得更大的情绪环境，它会对比出你的情绪是小的。那这一个对比完之后，你回到自己的房间，回到自己个人空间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在你心里，在莫名的一种
幻觉里，它确实变小了很多。因为你靠自己去面对的时候，它是一直在被放大的，好像遮住你的眼睛。你不管是闭眼睛睡觉张开，它就这样子塞满了你所有的视野。好，所以试看看哈，这些建议可以试看看。那在第6题来说，看来就是你要去释放、自空、释出你所待的那个空间的旁边的东西，不要再被很多的杂质困住哦，这样才有跟它才会比较接近，因为路会通啦，比较好进来了哈。它就很像你回到家的时候，如果一开始的时候门口就堆满了杂物，即便门打开也不容易走到客厅。它现在就是说你要把它清理掉，一打开就可以直奔客厅，直到你们相处的一种命运线哈，自然而然的就达到了。好，那我看一下数字上哈。不过81这边还是有一些灵魂的平衡关系啦哈。其实你们的2个能量，其中还是有一些在对望彼此灵魂的力量还是有在啦哈。所以其实这边还是有一些对称的，好像已经定下来的某种约定啊，让你们2个的关系跟距离其实一直都在某种对齐状态。你们的对齐好像是设定好的。只是一直没有所谓的物理的状态来靠近，可是这一个对齐里面，其实有在很遥远的时间里面，已经慢慢的把你们引导到要相见的那一个比较固定的领域里，哈，可能是朋友圈啦，哈，我觉得可能是朋友圈。看一下这边，真是，我觉得都还好，我觉得其实，好，我觉得这边的提醒就到这后，你看看你能消化多少哈。来，好，第7题啊，一样也是比较真实上现实生活中的哈。来问一下，你们2个是来自不同的世界嘛？不同的环境，不同的朋友圈哈。然后是节制牌、金币国王、权杖皇后哈。这组牌哦，如果直接用是不是不同世界或不是是同个世界不同世界，我觉得这太简单了哈。要是前面其实不是就已经有说了，你们初期会有一种不太适应的感觉。这边其实也有说，因为这边说你们2个的能量有注定有融合成为一体，进入新的崭新世界的一种能量状态。因为节制牌已经出现了，它已经预判了，或是预示了你们的融合状况是必经过程哦。那而且。这一次的灵魂相遇比较像是对于人生的未来的走向的一种合作，所以它是有任务型的，你们需要合作的，所以相遇相见会有，然后也因为是合作的本质，所以一定要不同，因为才有那个互补性。然后可是你们的相处就不会进入一种强迫彼此要妥协，而是让彼此都有保留的成长空间跟发挥空间的一个相处。也就是说，你们的灵魂的交流产生了某种基本上的默契，前面有说哈。然后你和这个人在人格特质上、生活方式或是人生观上面，其实在初期会发现有蛮多的不同。但是你们这组关系的磨合的核心关键字眼就是愿意去对合理的事情或是不错的讨论之后做出改变，而且你们不会勉强彼此，你们也不会勉强自己，你们会发现一些好的点，然后就会有所改变。其实2个就会成为一种默默的一直为对方改变之后成长为更好的一个状态。它不一定说2个人会结合成一个状态，但是你们2个的契合度跟互补性就会非常好。然后金币国王说，基本上不知道是你2个人都算是一种对于生活现实比较踏实的2个人的结合啦，然后2个人的生活各方面都有一种蛮不错的一个秩序，因为刚刚前面有说了，你们2个对于安定感的某种盲点那里，我们不是说对安定感的一个要求跟价值的定义比较不一样嘛？这个都要慢慢的在2个人讨论、跟合作、跟生活在一起之后，才会慢慢的发现，是要这些相处上要些改变啦。基本上灵魂的连结很强，没错。但是刚刚说的第3层才会到生活嘛，所以你们这个才算是你们比较多的难关，因为你们本身就是来自比较不同的生活模式，各方面还有人格特质也都不太一样哈。只是后来就会找到一种很有规律的东西，这规律里面还能够建构你们2个人的世界的结构。然后这些东西规律结构出现之后，2个人就能看到未来的蓝图了。所以这个过程就像我们刚刚前面是讲的，有一个周期，一圈一圈一圈会经历过好几次的调整，2个人就会越来越知道彼此需要什么了。
然后权杖皇后这边看到的是某种灵感里面的热情啊，所以前面的那个女祭司牌啊，星星月亮的那个直觉灵感里面其实是有火能量的啦，是有带有火能量的，所以你们两个在内在的时候，并不会只是很多的只是心灵交流的对谈，而没有回到生活上。其实好像从这里节奏上还是会回到生活上，节奏而且比预期的还要快，然后会因为这里的火能量会推动你们往更好的方向走。不过讲到这里我都觉得你们从朋友变成好朋友这份关系的时候，就已经做非常多的事情了。而进入交往或确定关系，那个只是后面要做的一个结论。很多你们已经可以互相做得很好的事情，它并不会被局限在只有成为爱情的时候才有，成为恋人的时候才有。所以在前后，我觉得前后你们都还是会有一些蛮务实的一起的计划、努力啊、合作啊，不知道是工作或旅行生活上，其实你们慢慢的就找到彼此的生活方式，跟找到你们两个适合的世界待着，而不是创造一个新的世界待着。你们两个会用务实的方式找到你们两个适合待的世界的模式里面待下来，相处起来好，终究你们之间还是会有一些因为不同而产生的冲突，可是那个只是表象的因为节制牌说，你们的冲突其实是你们初期最棒的桥梁，你们的意见不合是你们的火花的制造机啦，不是消磨的。所以你们遇到跟想法不同的人，尽情的去表达，尽情的去沟通。有的时候它是一个搭桥的一个状况，它不一定都是消磨要试着看看尤其这一组已经有一种预示到未来是两个人一起学习走进新生活的一个状态。一起学习就是这个概念节制的时事的话，其实它暗示的是说，有的时候看起来是问题的东西，其实它是一个机会。你不去解决，你就没有办法踏进那个机会所以整个这边看下来，这段关系其实要慢慢走，要走到最好，其实要慢慢走然后要记得节制牌的出现是需要你们要有一些沟通、调和、调整。也不是全然的付出，但是要在一些理性的判断上面，知道那些调整都是有益处的，而不是为难自己的也不是这些调整是因为谁赢了、谁输了、谁对了、谁错了而做的，没有，他这个是要心胸要宽大的，去为了两个人或是自己的身心灵的提升进展而去做的调整，不要把它想成是一种挑战跟攻击就可以了。好，来到第8题我们用刚刚前面已经全部出现的牌来推断一下两个人现在的关系。虽然前面已经有说是个全然的陌生人我觉得其实应该还没有遇到。可是这边我看一下这边的关系能够看出什么？我只能说，战车节制牌这一区有暗示着比较明显的一个事件，就是可能有工作的变动上，然后空间地点的转换的时候，会产生某一种关系上面的偶遇、巧遇、朋友的介绍，会有一种新关系的介绍。这个时候是最接近你们两个最有可能遇到最接近的时刻。但是排除这些我觉得从星星月亮女祭司这边来说，它会因为你们两个，这里就比较是灵魂的角度，灵魂的角度来说，只要你们两个身体能量靠近的时候，一个眼神就会把你们吸引到。只是后面这个战车节制牌，它是一个生活的比较现实的物质上面的能量的话，它确实是还是有一些你们接下来的各种转变选择然后就这样子峰回路转的。因为他人其他的能量让你们介绍到认识，或是工作上合作上认识这样。可是呢，他还是要回归到灵魂的意识，就是这些介绍，它不会只流于只是介绍工作的，因为你们的灵魂在这一层，星星月亮女祭司这边告诉灵魂靠近，就会有非常强烈的爱情渴望跟连接，所以你们会产生某种心情上的好像一见钟情，可是行动上不会，行动上会女祭司牌方面的一个冷静状态。所以从这两个点都可以说，这整组牌你们就只差靠近了靠近。但是如果要依赖某些关键点的话，就是如果你还在自己完全没有任何大变化的状况里面的话，表示这个人还没有接近到。他应该会确实是有一些大的转变，就像刚刚讲的工作上的变动，换职务或是换工作，或是搬家换什么这样子才有可能有一种空间上的大移动，才会有可能有一种明确的连接，或是产生了一种捷径向
捷径一样的桥。不过从其他的能量的角度来说，确实这两个灵魂的共振已经在悄悄的在波动了但是两个人的世界的交集还是需要一些外力的推动。感受上可能会觉得还没有遇到对方，其实从一路看下来，其实你们只是还没有认出对方啦。我觉得只是还没有认出对方。好，我们第9一样我们再从上面的所有的数字跟讯息还有塔罗牌所站在的一年四季里面所在的位置里面，我们来大概预判一下整个关系上的一个状况的发展。其实，在星星、月亮两个牌的位置，它其实是一个相邻的能量所以它会有点暗示，在这一季最靠近的这一季之内，应该就有你们最靠近的一个状况了，会有非常靠近的时候，然后也会有可能会认识他。我觉得他这边说的这个认识不会拖到6个月之上，因为这边有说6个月之上，它就有一种两个人已经认知到彼此有对话，两个人对彼此的认知已经有一种情绪稳定的感觉。这情绪稳定的感觉就是什么？就没有那一种很陌生的波动感，好像已经达到某种共识。它可能就是6个月左右就会有，所以6个月以前一季要这样子，这段时间应该就有机会要认识了啦然后在之后。这种6个月之后，在之后两个人的关系友好度，朋友变好朋友或什么的，两个人聊天的内容会在那个之后的1-2个月之后有快速的成长那快速成长之后呢，我觉得这边有一些数字，圣杯3、32、39，它在象征的某一种季节里的一种快速的变化。所以在之后，如果真的顺利的话，可能就在那1-2个月的关系的成长之后的3到4个月之内，他就有可能会进入要确定关系，或是很像恋人的交往状态了啦。所以他这整个发展还是有一个节奏的顺序，这一题讲的比较明确。所以整段关系呢，如果要发展到靠近彼此啊，确定好感啊，然后两个人的误解呀、理解呀，做了一个清理整理之后，然后走入可能类似想要试着交往，然后最后再确定关系，这整个全部在这里看起来，它确实是9，我觉得它要在9就3季9个月，再到隔年这一段时间才慢慢的发展起来了。我不觉得这个人的出现要等到一个12个月之后，因为我觉得最近他们的能量波动，我觉得已经蛮靠近的。记得这一组不再有没有出现，而是有没有认出来是这一个人所以他这边其实前面都有一些些许的暗示，说这个人其实已经有交谈过了，只是他现在还是被定义在完整的陌生人这个状态。好，那我们最后第10题我们把结论全部说完其实在整组牌这么多牌看起来它的总能量来看，这段感情并不是偶然的它也不是急促的就进入一个非常浪漫的关系它其实在各方面，星星女祭司牌其实他有在讲说，其实你们灵魂好像有刻意去安排你们两个人的相遇，可是肉身要不要认出来，这才是极致的关键你看他的灵魂契合度在潜意识的深层里面，早就已经在深夜里或什么的时候，你们已经连接到了。这叫做什么？这个就是两个可能在夜晚都不睡觉的时候，只是不认识彼此，可是你们那时候可能看着同一个影片，观察同一个事情，关心同一种感觉，然后那一种孤独又好像不孤独的感觉，其实是灵魂能量有所连接，感觉上有很多跟你一样孤独的人，这个就是你们灵魂连接很近的方式。尤其这边其实有一直在提示你们，其实差不多在同一个生活圈、朋友圈里面，所以它并不是一个很遥远的城市或什么，而且你们可能在平常的生活、工作上的时候都一直有擦肩而过，在差不多的时间、生活的时间表上面有很接近过。你们不是在一个相反的世界错过因为节制牌里面有在讲说，这两个人的能量一直在不同的频率跟不同的状态里面一直在有所调和，所以无意识的交汇错过一直在你们之间有存在，我觉得真的不算远那这组最后的核心就是靠近中。那我个人觉得不算靠近中，我觉得在附近盘旋中一样，认出来很重要，所以跟周边有感觉的人多交谈很重要，因为他也不一定认出了你们。记得前期你们的灵魂直觉很强，但是要很多的佐证、说话、沟通，确定是这一个人好，那这就是第2组牌
资讯你仔细听，你可以再跳着听哈，因为有可能很难，但我已经努力的把它控制在大概我觉得某一个年龄层比较能够听得懂的逻辑，你可以再仔细听哈。那一样，谢谢你哈，听到这么后面，因为很长哈，非常感谢，真心的祝福你哦。好，我们第3号牌的朋友，我们来开始了哈。我们直接开始从结论先讲一半哈，先做个开场。整组牌哦，让我发现有一个循环在里面哈。这边在说有一些人的靠近，他不会一步就到，一触可及，他不会这样。它很像命运，像蜘蛛网或是迷宫，在你们身边撒下了一些途径哈。那在这个途径里面，每一步都需要深思熟虑，然后这份深思熟虑会让你们有扎实的相遇。这次出现在你的塔罗牌里面啊，其实是一位跟你的灵魂交集非常强烈的人，他会让你在迷路的旅途中成为你的方向。好，但是他也可能成为让你展开自由、心灵、新未来的一张愚人牌，它是一个愚人的双面性哦。它有展开，但它也会迷路，但它那一个新的旅程的新视野啦，那个探险也会开始。因为这一个人的出现，代表了某种你内心的初始能量被忘记的初始能量被唤醒啦，内在有一些不受拘束的灵魂被叫醒哈。他很可能是一个在爱情里面不按牌理出牌的，然后可是又非常 pure 真诚的人。然后在命运之轮的提示，在命运之轮的转动底下，你会逐渐明白，他的靠近不只是一种偶然，其实是你内在的呼喊。你内在对宇宙许愿下订单的时候，一直呼喊着某种东西，你其实不知道。其实你的愿望啊，跟你的渴望有一直在重复重叠，你可能忽视了，会忽略。然后这边有牌面上有揭示哦。所以呢，这段故事的展开，也许会从你的身体啊、心灵开始松动的那一刻开始展开。为什么意思？就是你本来的坚持你本来对这个世界、对某些有一些定律跟概念它会开始松动，那个时候就会有一些柔软的能量会进来。那魔术师牌在这里出现的，象征了某种掌控权的潜力，而恋人牌则提示你们之间应该会有一种选择上面的觉醒跟灵性上面的共鸣啦，就是在魔术师牌跟恋人牌的结合底下，好像要彼此一起去显化4种能量的集合，所以你们可能会有一种互补状况，两个人可能各持有比较好的4方能量，各持有一些优势，可是在结合的时候会有一种灵性能量的结合，产生共鸣，然后就走到一个更好的位置。就像我们刚前面展开的那个状况，会让你们在一些网络迷宫里面找到了新的出路，然后享受这个似乎像是新探险的一个迷惘状态，可是明明内在就非常知道方向在哪里。那后来恶魔牌倒吊人也提示着你们，整个过程当然也不是畅通无阻啦，但是有很多的阻碍跟一些小事情会逼着你们去回头看一下你们情感上面的盲点，然后那些惯性的事情会让你们裹足不前。可是在这一次的新学习、新定义之中，会产生一种新的路径，你会找到加速奔驰到未来的一个方向。那我们就直接从第一个提问开始哈。他离你近吗？无论是身体还是灵魂的距离近吗？这个时候我们就是到了魔术师牌，然后还有逆位宝剑四、权杖5这个人啊，离你并不远，无论是身体还是灵魂，其实都不远。他正在某一个你熟悉的生活场域里面，或是你朋友的朋友圈里面，或是一个将要来到的工作上面的合作所以真的不远。也有可能是你精神上刚好同处在某一种转变期的一个新出现的新角色，所以你们在精神上这边其实有在暗示你们是对齐的啦。那魔术师牌的出现，首先说明了他是一个很有创造力的人，可能也是一个领导者，在一个组织里面、朋友圈里面各方面都是他在出主意。他拥有一个可以将想法变成实际行动显化的一个人。回到生活上，就是说，可能有人说他们想去海边露营，他立刻隔天或什么，他就可以想出一个完整的计划，而且还付诸行动，还都定好了。然后还把大家要去的人都一个一个问了，就约好了。或是在工作上面的时候，有些人只提了一个案子，他隔天就拿出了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有人只是提出想法，他隔天就提出了一个整个报告来咯。因为他觉得可行，他显化的速度很快，所以呢，他的靠近呢，并不是只是一个位置上的靠近，而是他的注意力、能量，还有
与你同处在一个比较靠近的一个层级里面的范围的时候，你们有一些震动有跑出来啦。我认为现在他的能量跟他的感知力都比你还强，所以你可能会在意识到他之前，他就已经知道你的存在了。然后逆位宝剑是暗示了这个关系有一个初始动作，要破除这一个冰层。没有那么容易，它比较像是两个人的能量在某种压抑里面爆发的时候，然后突然有一种爆炸声，然后感觉到彼此在附近这样。所以应该你们的遇见当下，两个人应该至少会有一个人在比较低潮的位置，然后产生了某种能量上的注意力，因为它有点像凹陷的挖洞，能量像水流的时候会掉到这个挖洞里面，所以会引起注意这不是刻意的，这好像是这一次你们遇见的那一个模式所以呢。也有可能反过来，他可能在长时间的一些努力跟创造魔术师牌的那个被别人认为是非常优秀的一个角色的情况下，他其实感觉到自己的孤独，然后或是有很强的过度思考。他其实晚上也可能很常失眠，所以他在外面很光鲜，可以在内在其实很匮乏。也在这个时候，他可能就是那一个挖洞，而你就慢慢的感受到他的那一个需要。所以你们两个在靠近的时候，这种互相的苏醒状态，就会在你们的感知跟直觉里面发现彼此的存在了。再来权杖五这边，权杖五这边有一些交错波动的能量，所以它代表的它应该就在你周围的群体里面，朋友里面，同事之间，可是它还在隔着一层，不是最内圈的所以它在你附近应该正在经历某一种情绪、言论、对谈的一个交锋跟立场上面的碰撞，也就是说，工作上它可能是你们工作的案子的其他的案子的一个合作的对象，有可能是朋友的朋友，然后可能这两边的朋友有一些冲突，有一些感情纠纷，他只是朋友之间有在劝架什么之类的人，他有在参与这样，可是会因为这样子把你们两个人的距离就这样拉近了所以慢慢的，你们会在这些混乱之中，发现你们两个人的共同点差不多，想法差不多，概念差不多，然后就渐渐认识。打个比方，可能两群朋友第一次相遇，第一次在外面喝酒聊天或什么，一起出去玩，两个露营区两边的人一起认识这样。可是后面中间有人冲突，有人什么，就两个都用同一个概念去劝架，去和事佬，或是你们两个就静静的在旁边看着，然后你们两个就闲聊起来了。会用这种方式，以一种不谋而合的方式，让你们两个接近这时候的权杖五就产生了某种意外插曲的概念了所以我们从这边数字上来说，魔术师的1号代表整个起始跟逐渐显化出能量的一个潜能。那宝剑四的是处在一种调和中，然后5的话有一种互相的摩擦。所以这3种牌交总起来，它就是它正在靠近的一个过程里啦。从一种完全没有迹象的能量变成是一个活泼的能量，然后从一个只是单一道路的小巷子走到了大马路上，跟整个世界有更多的连接。所以从时间上来看，这几张牌如果以时间上来说，确实是有抓到不到60天的一种交流迹象，我这边先透露给你当然时间的我们一直在说，我不会再讲太多，大概只会讲一个波动，但这边有一个很明确的，我还是跟你说来，第2个位置你们的身心灵契合吗？尤其是心灵的位置，力量牌出现了然后权杖8、圣杯骑士。其实我发现这段关系里面最重要的特质，是因为你们之间都有一种外在坚强、内在柔软的一个对称。甚至是 twins 的状态尤其力量牌出现的时候，我在前面看到的这个东西就跑出来了。它就会在我们刚前面讲的，在别人有纷争的时候，你们会变成和事佬，会劝架，或是就站在旁边静观其变。你们两个都会选择同样的方向，因为你们内在的某种概念是差不多的。然后力量牌的出现，不是只代表你们的表面上的一种很强的和谐其实内在的灵魂那个柔软的层面，一直在去接纳、容纳、引导你们两个之间的距离啦。即便你们两个可能工作不一样，来自的朋友圈不一样，环境背景不一样，但是它就很像力量牌的狮子跟少女一样不同世界可是会产生一种非常强烈的温柔柔和状态，会超越语言，跟超越两个人刚前面的4号牌的静默的状况会在一种灵性的结合跟磨合状态，产生了这个力量牌所要的那一个动能。其实这里象征的你们的价值观啊、精神需求，还有本身的对人世间的一些未来的价值观啊、信仰上，其实都有高度的交集跟契合啦。
所以这边揭示了你们基本上是很容易就搭在一起的人哈。所以权杖八这里又代表了某种速度感，有默契了，却还会对未来的一个方向的感觉，又有渴望加快速度的感觉。所以两个人在从朋友认识的时候，一旦确定了两个人是好朋友，可以成为朋友很多话的时候，整个关系的行动节奏就会非常快，然后有可能会在某一瞬间就想要决定了什么哦。所以你们的关系只要一旦靠近情感，就会非常快了。那我们再看圣杯骑士，你看哦，这组牌其实力量、权杖八、圣杯骑士，它是一个完美的冲向爱情的结合的牌了。因为圣杯骑士是一个心情很柔软的旅行者，他非常对爱情啊，非常有梦啊，非常有诚意哈。然后对于爱，对整个世界充满一种绝对浪漫的感觉，可是却不张扬，内在就一直期待着某种想要告白的一个气氛。所以这张牌再搭配权杖八，就代表说他愿意靠近，想要在加速靠近的时候，因为他有一个终极的位置，是他希望他所告诉的那个人，他所告白的那个人，是他确定是愿意倾听他的语言的人。然后再加上力量牌的结合，然后你们内在的柔软的东西结合起来的话，其实你们从初期遇到的时候，就会感觉到某种情感的联系啦。其中代表了很多的真诚，对话又有深度，然后一些小东西跟小动作，一开始刚认识的时候，就会发现你们是彼此支持着彼此的价值观。那数字上来分析一下的话，八的话有一些平衡啦，还有一些超越自己欲望的更上扬的一些能量啦，当然有一些那个无限的啦，所以就变成说你们两个的状态里面，其实有用不完的对未来的憧憬，还有两个人关系的那个能量其实你们两个只要在一起的时候，除了怕过热之外，其他的能量都是稳定的。然后权杖八这里也强化了某种即将改变的阶段了，因为这里还是会转换一下那圣杯骑士这里其实也有在讲一个情感的走路比较像是走进去的感觉，所以我就说这三张牌搭配的非常好它有一种真的是身心灵层面三层都非常契合的方式，在一开始就碰撞起来，立刻会知道两个人要走的方向去哪里，因为彼此的共鸣很强，还建立出了一个很强的信任感，就差一点点，这里就是还有一些土能量没有出现那可是我觉得不太需要，土风能量在这边没有需要的话，表示你们其实很容易就确定一些心理的感官的直觉，很快就确定起来了，不需要太多的理智的去证明，你们就已经知道了好，我们从第三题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你们那个关键的意识到彼此两个交汇的默契点的时候我这边的提问是何时会意识到，如何深刻的意识到这时候就初恋人牌可是除了逆位权杖皇后、逆位金币二是有一点点小扫兴，那我们来看一下内容怎么说你们这段的相遇确实是会从我们刚前面讲的某种低谷挣扎里面出现，所以一个低一个高，不会两个人都低，一定会有一个比较低一个高，因为它有一个填补作用。然后恋人牌象征你们两个交汇的时候，是灵魂的交集里面渗透着某一些爱的瞬间，但是它有很强的风能量，所以它闪得很快，所以在这一个命运的转折的交汇点十字路口，你们一定要立刻的接住彼此。但我很有把握你们会接住彼此了，因为你们很难思考到如果错过了怎么办？因为在想到这一点之前，你们应该就会立刻抓到彼此了然后，其实就是因为这一个瞬间啦，让你们非常对灵魂的感应非常强烈。然后逆位的权杖皇后意识到彼此存在的那一刻的时候，也会同时意识到两个人其实还没有完全准备好，但是急于想要去彰显或是伸手去抓住因为心里也许有一些旧的伤在这个时候被唤醒，也许之前爱情的一个挫折让你之前有一长段时间不相信爱情，这个时候也被唤醒，或是长时间太过孤立、太过独立，已经习惯了只有自己一个人的世界，只爱自己，只送自己花，只跟自己恋爱的一个状况，然后产生了后来爱情靠近的时候就害怕被照顾，或是其实有一点点在被照顾的状况有点不知所措的感觉，但也因为这样子内心有一些脆弱被叫醒让你们之间其实产生了一个很奇妙的、很可爱的感觉，就是没有特别展现出对彼此的侵略感有一点害羞的慢慢的靠近没有不靠近，因为前面有权杖八，没有不靠近，只是会有点害羞，慢慢的步伐比较小然后逆位的金币二，其实啦，
这就是我刚刚说的前面的土能量没有出来的时候，因为它没有在展现那生活这一面怎么样。可是这边说那一个有低谷的人其实那一刻感受到什么？生活无法再平衡下去了，压力太大了，压力太大，时间太少了，然后认同感太差了。虽然你付出很多，得到的价值也不多，可是这个平衡感失去了。然后就在这里的时候，想要有人伸手，想要有一个浮木的时候，彼此另外一个人就出现。所以啊，这一个负能量比较像是在你溺水的时候，下面有一股力量把你往上推的能量，不管它是正负，它就是一个能量把你们往上推，然后推到了水面上的时候，上面刚好有一只手伸来，你们就抓住了。它就是我说的一个被坏事包装的好事的一个情境。所以前面一开始就说，你们的相遇会有一个低谷，跟有人一定要进入一个低谷，那个能量才有机会流进去的一个状态。所以这边金币二揭示了刚刚我们前面讲的那个状态。生活主要就是生活。好，那所以不要太害怕那些生活的低潮跑出来的时候，不要太急着我一定要去应付要个的，没有你就感受它，因为它一定会过去，它一定会有消弭的状况，它不会永久持续在那么大的重压里面了。那以数字上来说的话，看一下哈。6是有一种选择跟同等付出的一个状态了。那皇后就也是代表13的一个能量身有到4的能量也是一个稳定的，可是偏保守的一个状况。2也在平衡，所以它是一个4啊2平衡的一个状态。只是逆位的话，就会代表说有一些失衡啦，有一些失衡。所以现在在这一个抉择点，再加上恋人牌，就是说你们会在一个生活上、情绪上，或是生活压力上的一个很需要有人带着彼此转弯的那个转捩点的时候，你们两个会遇见了。可是不知道是谁带谁，因为这边没有确定那个低谷能量是掉到谁身上。好，来，我们直接看第4题。那现在你们是陌生人吗？靠近吗？朋友的朋友吗？之类的。可是从前面其实已经揭示了一件事情，你们的朋友圈、生活圈还蛮近的，基本上至少应该要是朋友的朋友吧。那我抽出来的时候是抽出来倒吊人牌，逆位金币，好，圣杯8。因为是倒吊人牌，所以你们现在的关系应该仍然停留彼此看不到的阶段。彼此都属于一种被动的，需要有灵性的进入，产生一个新的沉思跟新的对谈、新的形式之后，那个念头才会转换，才会来到了一个真正的连接的状况。但是这边也揭示了一个频率已经有交汇震动非常多次，表示你们彼此有可能在人群里面擦肩而过很多次，看到彼此很多次，却没有具体的形容跟留下任何的资讯啦。所以倒吊人牌现在带着一种先放下你正在期待的一种面向，才能够看到你没有设定好的世界。其实也就是说，你现在有可能一直在聚焦，你在以为你要看到谁，你会等到谁。其实这一个人应该会出其意料之外的在别的视野里面出现，这是倒吊人牌要讲的。为什么？因为倒吊人是倒着看世界啊。你懂吗？是这个概念。所以表示两个人应该都有这个状况，所以两个人当下必须要对感情或是人际关系的判断离开了那一个固定和习惯还有旧的方法走，跟人的对话看人的方式不能再像以前那么武断，对话的朋友可能要有个新的人选，各方面的要看到一些以不熟悉的价值跟不熟悉的人谈论一些新的未来的东西，会有一些新的碰撞，那这个路就会打开。那这种陌生感其实是要让你跟其他的世界的距离再拉近啦。再来，我们从逆位金币其实可以看到，又看到了那个低谷的状况，意味着其中有一个人还在之前一个长久的感情的热情还没有消弭的一个感受里面，还有的时候被自己拉扯了。然后金币也有在讲说，生活的一些稳定啊、物质的关系大过于去信赖内在灵魂的吸引。其实这个在讲说，这里可能在你们遇见之前，你们的视野里面都比较像是看顾着这个人的工作好不好。生活好不好，生活品味好不好，然后他稳不稳定这些的去判断一个人。可是当有些人在你们还没判断这些之前，第一眼内在就觉得这个人很吸引，可是知道了这个人的一些条件各方面跟自己想法不太符合的时候，就把他排除掉。所以他这边在讲的逆位金币，其实在讲的是说，某种你以为的吸引的方式，某种你以为的生命的价值，跟你择偶的价值，可能
会让你远离了你内在灵魂直觉的判断，你不信任了你内在直觉的判断了啦。这边只做这个提醒，他也没有叫你回归，我只能在这边做这个提醒。那它会影响什么？它会去影响你看到某个人内在怦然心动的感觉。它会让你觉得这只是一下子，不是真的，这只是某种生理状况或是心理的寂寞状况所影响的。它会让你对你的灵魂的这一个心动状况不太信任，这是逆位金币要讲的事情。那因为不太信任、不太确定，所以就会回归到我用其他的条件去判断说，他这个人各方面好不好啊这些的。好，那就离内在灵魂远了。没有不好，这里只是做一个提示，然后你自己再去消化一下那个状况。然后圣杯8则代表了某些以前的朋友圈，然后可能一些不好的事情，然后让你跟某些世界没有在一起，所以这一件事情在圣杯8里面，可能在告诉你，他可能就在那一圈里，因为他这边有一个东西剥离的状况，离开被剥掉的状况，那这个人应该本来就在差不多的圈子里，但是因为你跟谁处不好，你离开了某些朋友群体的时候，其实也渐渐的让你们两个变成两个，可能就是北极那些浮冰，两个人本来是一块冰块，就两个裂开，变成两个浮冰，变的敲散了啦。其实你们还在同一个世界里，可是看起来不像同一个世界里。所以回到这一题，我们现在是陌生人吗？有什么线索吗？这些都是线索。可是就是因为这些层层的关系，让你们现在是彼此是看不见的。有什么？我再整理一下。第一，你们所预判的、想要遇到的人，可能跟这一个人所拥有的条件不同。第二，你们对于内在灵魂的怦然心动的信任感降低了。第三，可能跟你现在原本的一些人际关系的梳理有关系，因为他可能就在你梳理的那一圈里面。所以这里这3个在讲什么？再放开一下，然后有些东西没有要你放下，你可以放着。我先放在桌上，我等一下再来拿。放在那个拖鞋子的地方先放，我先继续参加 party。你可以先放着，放一下下，你就会知道它没有一直在你手上那么重了。然后慢慢的就可以找到一些通路。好，数字上的话，1、2倒掉人12、1、2、3，表示有一些转换啦，表示有一些转换，加上一些水能量的灵性，然后水能量的节奏感又比较慢的话，所以这个应该只是一个过程。我们刚讲的那段只是一个过程，慢慢的还是会转到一些力量牌的一些内在的温暖的柔软的连接上，会确立那个连接啦。所以现在这里只是在讲说你们的距离是这样，但不代表说这是永久的，它还是有一些连接。好，再看一下停止甚至8岁。所以基本上现阶段你们确实是陌生人啦，但是然后灵魂的连结应该还没有被认出来不像2号牌是灵魂的连结很强了，一遇到就会知道。可是3号牌比较像说连灵魂的连结都还没有认出来，所以你们应该会在某一个角落，生命生活某一个角落突然非常靠近，就像前面讲的，你们可能在别人的关系里面突然站在一边，然后你们两个就聊起来了这样。那我觉得这里第4题这一题，你们之所以会有陌生人的感觉，或是没认出来的感觉，是因为你们内在还有一些东西的那个念头、想法、概念还没有转换啦，还在一个固有的相信的世界模式里面也没有说一定要走出来，但是可以再多开几个窗户，好吗？看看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视野就好了。然后你看我们现在到第5题，刚好就接着第4题后面在讲的。我做的提问是我们之间的盲点跟未知的视野在哪里？有的时候这个题目设下来，就是因为我大概预判了某一些状况会出现啦，所以这边这样子问的话，我们再来直接从这边剖析到底盲点跟未知的视野在哪里？这个应该算是最难的一个题目啦。然后我们抽到恶魔牌、逆位宝剑3、权杖2确实是难解。我在直接看这3张的一些暗示跟前后的对称里面的时候，我发现，你们两个之间其实有一个共通点。如果你们在第一次遇见的时候有拿来聊，但很难，你们应该很快就会找到彼此内在的投射，而且这个投射有投射到小时候
有投射到你们内在的一些可能被欺负、可能无奈、可能无法改变的一些事情投射出来，然后这些事情创造了你们内心某种未解、不想解、被丢在一边的恐惧。因为恶魔牌这边代表的不是对方是坏人，而是或是一些负面的，或是一些枷锁的东西，而是在讲说你们两个之间应该存在着某种类似的不安的感觉，还有对整个世界某种不安全感的反应。这个东西你们两个好像蛮像的，然后。但这个东西也反而让你们在接近爱情跟接近彼此的时候成为某种阻碍，所以我说这里你们一开始要能够讨论到两个人彼此对于世界或是内心的恐惧很难，但是这一个确实是让你们很快速达到内在契合，跟我们是一国的，我们是同一队的这种概念的一个接近啊。那因为恶魔牌能量，它属于一种一些2-3个土星火元素能量交界的这些虽然有象征某一种掌控啊、依附啊、欲望的一些概念但是它其中就是很多你内在恐惧的总和，尤其是爱情失败的总和。所以在这里，你们两个人的状况会比较像是，如果你们两个一开始靠近的时候，虽然彼此有喜欢，然后加上前面有很多的确定这个人好不好，这些都 OK。但是却一直不自觉的想要去测试对方，测试所有你喜欢的人，测试所有你有感觉的人或对你有感觉的人，用这种测试去确定自己不想要，确定，然后去证明自己的怀疑是对的。其实这就是你们两个之间的一个最大的盲点是，即便爱情很靠近的时候，那个设下的心防反而巩固了起来，而不是卸下来，慢慢卸下来。所以必须说啦，所以前面上一组牌才会说，没有要你脱离你原本习惯的一个价值观或什么，可是只要多开几扇窗，看看其中的可能啦。这个非常重要。所以认识新朋友，听别人的故事，展开新的视野，理解，而不是所有的状况都是属于一种有人要攻击、受伤害、不靠近。因为你去多听听、多看、多接触，没有要你回报什么，也没有要你答应什么，好吗？把每个人现在你遇到的都当成是一本书，很薄很薄，你就当做哈利波特的第1章就好了。讲完背景，讲完情况，讲完就好了。不喜欢我就不看了，就这样就好了。没有一定要看完第1章就一定要付钱买下来，或是一定要把7集都看完，没有这种。所以我说这些就是一种开窗的方式。但是如果像现在这样子去测试对方、怀疑对方、确定自己的想法是对的，这种就会变成是你在翻开了书之前，你就会觉得说，这一定是魔法世界啊，反正不是讲魔法世界我就不喜欢。他一定是一个很厉害的魔法为主角，结果主角也没有很强的魔法啊，你就不喜欢。可是后面的整个转换各方面理解概念，你就没有办法接触到，这就是所谓前面的自我防卫的设着太后的一个关系哈。毕竟现在是一个人，你还是能够掌控爱自己的方法，那我们就去感受一下别人的故事就好了，我们也没有要立刻爱上对方哈。所以他这边在提示恶魔牌在暗示的一件事情，就是某种你们两个都有的共同的对于不安的恐惧，在这一个时候会成为你们看事情的盲点。记得可以把它放远一点就好了，没有把它放在眼睛前面，两个眼睛前面。好，那逆位宝剑商显示无论你或他，应该都还有人，或是本来就有一些感情上的伤痛没有好啦。好，然后他这里就定义了这个防卫状态，就是我不想要再受伤，我不想要再受伤。这种下意识的保护一直出现了。因为宝剑三子在这边做一个非常明确的表达，他就也没有要往再深入，他只说这个就是一个明确的阻碍，这比盲点更麻烦哦。然后再来，权杖2呈现了内在其实有在规划某一种未来的方向，跟自己想象的一个关系啦，所以这个时候就变成某种摩擦。我想要一种我规划的未来的关系，我想要达到，可是我又害怕同样的事情会发生，所以我在这种筛选之后，只要非常类似、非常靠近的，它就不在我未来的规划方向的走向里。所以所有事情我都处在一种观望的方式就好了。我希望用一种稳健的、带有世界观的。有别于以前的方式往未来走去就好了。所以你们排斥掉所有的可能性的
速度很快，但是会变成什么？可能性变小了，反而会影响你们往新的未来踏出新的那一步的勇气，因为整个思维就越来越窄了。其实是听的故事太少了啦，其实听的故事太少了。其实不要用删去法，而是轻重或层次顺序法。这个各方面它很像我以前，那我就把它放得比较远一点，不要把它删去，以后完全不接触，因为你不会明白一个人的可能性，尤其在你没有看到的视野里面。就像我平常说的，有的时候有些人的好会来得比较慢，有些人的好会来得比较慢。还有我之前常说的，有些人在第一次见面、初期见面的时候，会一直不断犯错，他会不断的把他比较差的那一面不小心流露出来，所以就被定义在他这方面都很差。可是他的好确实是比较慢跑出来，这也是一种开窗的概念哈。你开了前窗，开了后窗，还是有些没有开的窗，你等一下再打开，但是窗还在那里，窗就在那里，你只是没打开。它不是你想开的时候，它才在墙面上出现。有些窗它就在那边，看你要不要打开而已。就这样。所以这组几个盲点都讲到了，其实都还是跟视野有关啦。所以在数字上面，恶魔牌15嘛，6还是一样成为6的两种镜像。可是6也有一种往未来慢慢走去的一个概念所以它还是有一个未来性啦。所以要给未来某种更多的可能啦，它并不一定要拘泥在权杖2，一定要有完善的规划，或是某种你确定好的，虽然都只是初步，可是还是可以再多一点冒险性往下，因为这毕竟是一些火能量嘛不要被你要接近爱跟爱之前所带来的恐惧，这里变成一种分隔线，变成只有前进跟后退，没有啦，你可以有柔软的地带。记得我刚前面说的，有很多东西你刚接触的，没有要你决定什么，没有要你决定什么所以这段总结来说，盲点并不在于你们两个相遇的时候两个人相不相配啦，而是过去的感受伤害让你们无法看清现在的现实啦。然后可是你们两个的内心的投射的那个负面那个恐惧却很相似，所以这一点你们如果在一开始就有讨论的话，你发现两个人其实被契合的。那一个内心的投射，那一个水面的镜面的反射被彼此看到的时候，就会看到彼此的美好的那一面。虽然故事内容是丑陋的，可是你们发现彼此是不孤单的，所以会想要再更靠近这个是你们两个相遇的时候一种很特别的爱情火苗燃起的一个方式好，那我们来到第6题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当然就要来看有没有外力帮忙了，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有些关系它没有顺遂的这么好有的时候很顺的时候后面都有一些阻碍，所以我们必须需要外在能量来拉近。所以我们这边来看一下有没有外在能量这时候出现了命运之轮，然后权杖4都没有逆位所以这里确定了，确实是有一种无法被人为操控的外力正在推进你们两个人的靠近讲得这么温柔，就表示真的有东西在推进你们两个靠近命运之轮在这边10代表了某种阶段必须要完成，所以代表一个好的那个契机要开始了。所以我常在命运之轮出现的时候，我都跟你们讲说，事情好的阶段已经进入到了一半了，要走后面了，就是这个概念表示说你们之所以会这么靠近，并不是因为你们在努力的刻意的去寻找，而是在某些转弯处的时候，你们两个的决定差不多，所以就恰恰的在某些角度就对齐了，然后吻合，然后自然的就靠近了。所以在权杖式里面，它是一个非常温柔的象征它象征了某种对于共同生活的能量的契合。就是说你们未来它不是一种向往而是真的在一起的时候，至少相遇的时候就觉得说，这个人可以跟我一起当室友，至少是这样子的能量，你知道吗？那个契合的人，我们才刚是1天，我就知道这个人可以跟我当室友的这一种很好的热情的活力的火元素的一个稳定的情况，意味着这里也意味着你们的那个外力能量是用权杖式的能量，会让你们在某种庆典、祝福、仪式、婚礼、他人的生日里面相遇。它是一个好能量的上升能量，这里在暗示这里然后权杖10，这里却提醒了一个很特别的东西你们会一直不断的被自己的生活跟外在的压力所压着可能是工作、家庭或是对未来的某种期待，都跟爱情没有关系的这些会让你们暂时无法察觉彼此的存在这个是这里我们在找的外力的状况，可是这一个却没有拉近，这个反而是一个停滞状态，好像在你们脚上绑了一个比较重的铅的一个状况，所以要注意
当你出去玩，其实这里权杖四跟权杖十在讲的一个东西，就是当你出去玩、去参加庆典啊、聚会啊、朋友生日这些的时候，这些会带来给你的其他跟爱情无关的其他的焦虑，都要把它暂时丢在一边，所以它就不会成为你暂时无法感受到爱情的阻力，好吗？好，这里在做这个配合提醒。所以在这里四个元素，因为毕竟命运论在这里嘛，四个元素都会被提示然后加上权杖四的稳定，权杖十的一些保守负重的状况构成了某种很奇妙的三角形状态啦，就是有起点、有方向，可是却有阻碍这里就会变成说有点可惜的东西快要发生，在你们非常靠近的时候，明明已经去了那个聚会什么，你们已经非常靠近，非常有机会要聊到天了，可是却因为自己的压力而让自己胆怯退后，不靠近，不交际，不打开心房，这样。所以在你们之间其实真正把你们拉近的，并不是一个爱情的磁场的吸引啦，它更像是它很像一个时钟，它到了某个整点，它会有一个窗户打开。它会每次到了一个固定的时间点，它就像命运之轮一样，它会转到一个好时机打开。这好时机包括什么？像这里讲的聚会、遇见、靠近、朋友的婚礼，这样表示你们常常在同一个时间轴，两个圈圈交汇的时间轴，然后都会在遇见。那个时候会有窗，会有门打开。那个时候你必须要卸下某些自己的压力跟一些对世界的责任啊，然后相信新的空间，相信新的情境，相信新的未来的转机可能性都在这一个门跟这个窗打开的时候走进去。所以他在讲说，不要怀疑啦，不要怀疑那一种可能发生好事的状况，不要一直怀疑说哪有那么好的事情会发生在我身上，不要在爱情出现的时候怀疑说不可能是这个啦，以前都没有成功，怎么可能这一次就是对的？不要这样子，因为他这边在讲说，每次在打开门的时候都没有进去，真没有进去啦，因为很多的压力。很多的对整个世界的怀疑，前面都一直在提示，让你们每次都错过。因为那个门它不是打开放在那边，让你慢慢的走进去，没有它可能就像是旋转木马一样，门打开了，然后到你面前出现的时候，你没有跳进去，它就转回去了，然后再等下一个循环之后，它才会再过来，不知道等多久，差不多是这样好，所以这边所谓的有外在能量让你们拉近吗？有，我觉得它比较拉近，它就像是这一个门，常常一个机缘的时间到了，它就出现在你的面前，但是两个人有没有同时跳进去，不知道，要看那一个感觉，那个直觉所以一样，照前面的逻辑来说，那个某种契机跟你相信某种可能跟自己原则上、改变上、视野上的不同的那些空间里，可能就有发展出你们邂逅啊，很靠近的那一种最好的位置啦。可是它是移动的，它不是永远都在那里所以当这些好的时机出现的时候，你们就要有相信自己灵魂直觉的那个态度，然后就跳进去。就像前面刚刚说的，盲点就在于渐渐的离开了内在灵魂的直觉，用了太多的佐证来确定眼前的事物了。好，接下来来到了第7章我们是来自不同的世界吗？是，刚刚说了，前面已经看出来了，这里可能就做一些补充我看一下这里补充的话，有出愚人牌、圣杯骑士、逆位圣杯7愚人牌出现的时候，代表你们两个是不同世界，但是你们会有一个跨越，两个人可能互跨到彼此世界，或是两个人共同携手往下一个世界跨过去。因为这边愚人牌的数字0代表的无限发展跟未被定义的未来的自由，新的啦所以从这边抽到愚人牌，又在定义说是不同世界，其实它是一个很有一点吊诡的状况，就是好像愚人牌没办法为是不是不同世界做解答，因为他讲的是第3个世界，所以他讲的应该是两个人会携手跳到第3个世界，然后新的旅程这样。所以再到圣杯骑士的心境，某种浪漫的流动，确实是会再流向一个新的世界的方向因为的圣杯骑士表示着你们之间的某一些选择上面的迷雾应该正在消散中啦，所以那一个新的未来的世界的展现在你们两个眼前，
很现实的两个人可以走的那一个可能性跟那一个位置，会在你们之间会醒来，所以应该不太像是你们两个要跳入彼此的不同世界，而是会找到两个人的新的相处方向啦。零的可能性，7的灵性跟灵性的内在思维哈，应该这份决定跟看到新的未来视野，必须要在你们两个相遇之后才会找到，它不会现在之前就显示给你们哦。所以你们现在应该的走向比较像是走到相遇的那一个路径，相遇之后有一些理解，那一个从旁边再打开的新的门的世界的那个状态才会再跑出来哦。那个时候愚人牌的力量才会在这边跑出来了。好，我们来进入第8哈，两人现在的关系推断，看前面的牌，我看一下，这个应该可以直接做一些快速的结论啦哈。你们两个之间应该还有一些空间哦。因为命运之轮跟其他的牌，还有倒吊人牌，我觉得你们两个中间还有一些空间，然后还是有一点点陌生关系。我觉得你们的视野大概已经看到了两个人要遇见的原地，或是两边的朋友关系或什么，其实已经都在视野里面，但是还是没有踏进。我觉得还是没有踏进，因为命运之轮现在才要开始走到后半嘛。不过，因为命运之轮刚出现的关系，所以整个宇宙的机制在往前的滚动，已经有滚到了一些某些可能要产生你们彼此相遇的契机的一个机会。所以其实现在其实算是陌生人吗？回顾前面，确实，好，从这边再重新再看一下，确实还是陌生人的一个状态哈。我看一下，感应上有了啦，灵魂上的感应应该有差不多出现了，只是内在的直觉还没有说明是感应到了什么。可是你们两个在比较靠近的位置的时候，已经开始比较能够知道存在感，但是可能对这个人的名字有听过没记起来哦，有印象，在几个人大家一出去的时候有人数啊，没有很强的确定，所以还在被定义很陌生人的状况里哦，所以目前关系应该还在这个距离里了，没关系，但是不急哈，因为慢慢的倒吊人的能量就会出现了，他在你们从一个新的视野看待这个世界、朋友旁边这些的时候，他才会在比较新的视野里面被比较亮相，才比较看得出来啊。没关系，我们就依赖的命运之轮在后半的篇章里面开始走，就会走到了哈。来，好，那走到哪？所以我们就要从第9段看一下命运的故事，大概从哪里开始展开哈。所以我们从看前面的所有的数字啦，去推断一下它在1年4季的时候每一个牌所占的那一个时间的位置。我看一下，有一些比较明确的位置，整合来说，大概还要，我觉得以现在来说，它整个节奏跟距离，我觉得它要4到6个月的中间才会让你们两个比较拉近啦。然后大概到半年。快到半年的时候，才有一些比较有可能去对对方产生行动的一个机会哦。现在都还是在一个范围里保持距离，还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两个人还没有意识到彼此的存在感有到那么重。但是你知道吗？半年之后有一些行动之后，他这边所有的数字里面展开爱情，却会在2个月内就展开了哦。所以我觉得最快会在这个时间点。之后的第5个月，你们应该会慢慢的有认识，这样，然后最后会很快速的关系会比较前进。6、8认识之后2个月关系会再更进展，然后到2个月之后的5个月内，你们会有彼此对彼此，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可能会到进入了一个新的愚人牌的一个新世界，2个人会有重新的自我，会有重新的个性，或是2个人有一种新的模式会展现出来，这样。然后就会开始有一个新的确定期，我觉得，然后确定2个人关系是不是已经真正的开始了。所以它一些行走的方向，你可以再期待一下哈。接下来哈，那我们最后就把结论全部都再讲一些，然后再回顾一下哈。其实啊，我们看完了这整个塔罗牌的一个能量的铺陈哈，其实我们仿佛可以看到一个人，他其实。随时有可能不一定就在你身边，只是你们2个人的意识到的存在感真的非常弱。但是在命运之轮所带来的命运的轨道上来说，这一个前进的方向确实是在让你们2个彼此在靠近啦。所以这边有说，你们一遇到的时候，其实2个人的本质上其实都是已经准备好的，然后很快的会有很多的默契，对未来啊、现在各方面的蓝图都会被拿出来。
只是两个人在这一题这边前面非常多的就是你们两个内心的疲惫感都很重，或是有一个人特别重，可是会在某一种被拉起来的状况里面的时候，两个人的内在心灵的契合度会从一种负能量的状况里面产生了某种搭配，成功的配对。这一组是要靠负能量的交换，正负能量的交换拯救的方式，它不是在一个非常好的正能量交换的状况里面这样只是不知道是谁救了谁，谁拯救谁啦。但至少这个会让你们的爱情的这状态交往会开始出现，然后命运之轮的后半场才会开始展开，然后后面再接续的舆论牌产生一个新的原地，两个人这样子。其实这里全部都在讲说，其实你们内在有一些盲点跟痛苦焦虑要先处理好，它才会在你们两个准备好的时候，让整个速度再加快，不会认识之后还在处理内在的焦虑或什么。虽然这组会在你们两个内在的焦虑成为一种对称跟相似的时候达成某种内在的契合，可是这个焦虑也可以在事后的时候，两个人在闲聊的时候提到的时候，才发现说，原来你们两个人会有那么多的默契，对世界价值观这么近，也是因为你们内在的焦虑的一种映射，也是可以。只是前面先发生的话，它会成为某种接近了。好，那这组的步伐可能慢了一点但是每次靠近都会打开新的视野，对爱情的想象都会再打开，所以你们两个会因为一直在不断的为彼此创造出新的什么东西而越来越黏腻所以值得等待真的好。那这样这是3号牌的朋友，那谢谢你来听因为一样讲了很久那真的很感谢你听到后面，那真心祝福你。